这个世界白天和黑夜每隔30分钟轮换一次，黑夜中怪物将会出来猎食，白天则会变回人类模样。但是在光线不足的情况下，即便是白天，怪物也会出现，这就是白天与黑夜的杀戮规则。但在宿舍安稳睡觉的我，还不知道外面已经发生3天巨变。深夜我突然惊醒，血腥味混合着腐臭在宿舍弥漫开来，耳边还传来一阵咯吱咯吱的咀嚼声。我向声音源头看去，只能看到对面床铺一个身影趴伏在床上，不知道在吃些什么。我实在扛不住这越来越浓郁的味道，下意识的开口发问：许明，你在吃什么玩意儿？突然一股不祥的预感涌起，但我还没来得及细想，就看见一道巨大的黑影朝我压了过来，紧接着我便眼前一黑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再次清醒时，我只觉得一阵头晕脑胀，眼前出现了一行淡蓝色的小字：灵性值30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回想起失去意识前看见的文字，自己似乎死了。就在这时，手机震动声响起，是室友张岩发来的：林彻，如果你已经醒了，千万不要发出任何声音，许明已经死了，下一个就是你。看着消息我无比惊骇，立刻扭头看向许明的床铺，那他伏在床铺上的身影过于庞大，显然与许明的体型不符，还有空气中难闻的气味也越发恶心刺鼻。对面还在不断传来吧唧吧唧的咀嚼声，像是野兽正在啃食血肉。这时我的脑海中忽然冒出一个问题：如果对面床铺上的不是许明，那会是谁？对方又在吃些什么？一股强烈的不安感充斥我的心头，我的手机再次震动了起来。我们宿舍里有一只怪物，但它看不见东西，你只要不发出声音就暂时没事。许明是因为打呼噜声音太响，才会被直接吃掉。见到这几行字，我瞪大了双眼。声音，震动声不也是声音吗？想到这儿，我急忙将手机调成静音模式。宿舍终于安静下来，可我却惊恐地发现怪物不见了。我刚想要打字追问张岩，突然感觉头顶一凉，我下意识地抬头望去，瞬间感觉头皮发麻。一只不知名生物正大悬在天花板上，正在直勾勾地盯着我。下一秒，那怪物的脖子竟鬼一般伸长，一口咬掉了我的脑袋。我的视线再次陷入了黑暗。第3次睁眼时，我只感觉头痛欲裂，眼前的蓝色小字也顺势发生了变化，灵性值0。我顿时感觉浑身冰凉。死亡一次扣30，那再死一次我是不是就真的没了？看着对面床铺的庞大身影，似乎正在兴奋进食，不断响起的咀嚼吞咽声让我毛骨悚然。我强忍住现在就下床逃跑的冲动，赶紧拿出手机调整到静音模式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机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：检测到你已觉醒天赋，开始绑定，绑定成功，奖励30点灵性值。我心念一动，打开了属性页面，姓名林彻，天赋预梦，灵性值30，可兑换。我一眼就被天赋这栏给吸引了。预梦，这是预知梦的意思吗？难道我刚刚死掉的几次都是在做梦？那我现在是否还在梦中呢？我的面色变幻不定，随后我又将注意力集中在可兑换3个字上，系统顿时跳出一段文字提示：可兑换1，属性点3个，可增加力量、精神等属性；可兑换2，技能点3个，可升级常规技能。看着我破烂的技能，我将灵性值兑换成了属性点，开始紧张斟酌。然而就在我思考要将属性点加在哪个位置时，头顶感觉微微一凉，我抬头又见到了那副无比恐怖的脸庞。尽管已经屏住呼吸，但是我陷入了前所未有的恐惧之中，眼睁睁看着那张面孔离自己越来越近。我保持着最后一丝的清醒，在心里疯狂的喊：全部加在精神上！你使用了3个属性点，你的精神加3，当前精神值9。伴随着系统提示的出现，我感觉大脑顿时传来一股清爽之意，思维也瞬间通畅。霎时间我的脑子灵光一闪，既然声音能够引起怪物的注意，那如果我扔东西制造声响，是不是能够把对方引走？我不敢耽搁，立刻抓起枕头旁的耳机盒扔了出去。几乎是耳机盒落在地上的一刹那，天花板上的怪物唰的一声窜了出去。我只来得及翻身下床，还没有站稳，就听见耳机盒被怪物咔嚓一声咬得粉碎。下一秒，宿舍再次恢复寂静。我发现自己虽然还是十分恐惧，但却没有像刚刚那样夸张，这让我心里隐隐生出一个猜测：难道离怪物越近，就越会丧失理智吗？就在这时，怪物猛地转身，朝着我的床铺飞扑了上去。见状，我吓出了一身冷汗，幸好刚才及时下了床，否则我一定会被那怪物吃掉。感受到怪物就在自己身边，一股莫大的恐惧再次笼罩全身，果然印证了我的猜测。然而还不等我喘口气，怪物又调转了目标向床尾爬去。见状，我心头一紧，与我床尾相邻的正是张岩的床铺，怎么办？张岩不能死！我急得绞尽脑汁，在看到桌子上的水杯时，顿时灵机一动，迅速给张岩发消息：我扔杯子吸引怪物，你趁机下床。恰好同时张岩的消息也发了过来，想办法制造声音吸引怪物，然后趁机开灯。现在是白天，只要开了灯，怪物就会消失。看到这条消息，我觉得奇怪，白天，可现在明明就是黑夜。虽然我心中有疑惑，但我还是一把抓起水杯扔了出去。随后我没有去看怪物的反应，直接冲向房门，抬手按下了灯光的开关。灯光亮起的瞬间，怪物果然消失了。但宿舍内的场景让我一阵悚然，只见许明的床铺上满是血污，地摊要打码的东西映入眼帘。这时传来张岩略带烦躁的声音：吵什么吵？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你怎么还开灯了？什么味道这么臭？然而在看清宿舍场景的下一秒，他猛地从床上蹦了起来。这他妈怎么回事？你别告诉我这一摊东西是许明！我盯着他，声音发颤：张岩，你刚刚一直在睡觉吗？听罢，张岩似乎有些不解：废话，我肯定在睡觉啊，不然我还能干啥？闻言，我整个人如遭雷击。如果张岩一直在睡觉的话，那么刚刚和我发信息的人又是谁？想到这儿，我迅速滑动手机查看联系人，果然在主界面又发现了一个张岩。点开后，往期的聊天记录赫然在目，
我瞬间就明白了，有人在冒充张岩和我聊天。就在这时，又有消息发送过来，当你开灯之后，要注意隐藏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是我在和你发消息。我咽了口唾沫，在聊天框缓缓打出3个字：你是谁？就在这时，和许明相邻床铺的于同文也爬了起来，他同样也是满脸惊惧。林彻、张岩，你们早就醒了吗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没有回答，只是死死盯着手机上的回复。我是未来的张岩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很乱，可能还在怀疑我，但请相信我不会害你。怪物只是暂时消失了，不要掉以轻心。这个世界白天和黑夜每隔30分钟轮换一次，黑夜中怪物会出来猎食，白天则会变回人类模样。但是在光线不足的情况下，即使是白天，怪物也会出现。现在的时间是2点35分，等到凌晨3点，怪物将会再次出现。在这之前，一定要杀了于同文，因为他就是那个怪物。宿舍已经封闭了，在决出生死之前，谁都无法离开。我看到最后一句话时，心中暗叫不好，连忙尝试去开门，但门纹丝不动。张岩见状，大步过来拉动门把手，紧接着他也脸色一变，门怎么打不开了？随后于同文和张岩冲向窗户，但无论怎么砸都没有半点反应。于同文整个人都慌了，要不我们还是先打电话报警吧？张岩的脸色无比难看。不行，我已经试过了，手机没有信号和网络，就连紧急电话都打不通。我站在一旁死死盯着张岩和于同文的表情，二人均神情慌乱极棒，都是正常人应有的反应，这让我的心中思绪翻飞。按照正常逻辑，我本该相信手机里的张岩，毕竟刚刚如果不是对方发消息提醒，我很可能已经死了。但对方居然让我杀掉于同文，这个人真的是张岩吗？霎时间，我的脑海中思绪万千，我使劲掐了一把大腿，强制自己冷静下来。无论冒牌张岩的法是真是假，我都必须找到真正的怪物，并且还要让对方暴露出明显的破绽。只有这样才能拉拢到帮助。草率动手，必然会遭到另外一人的阻拦，甚至还会被误认为是杀害许明的凶手。想到这，我决定先进行试探。你们先冷静一下，有件事情我必须现在告诉你们，我们宿舍里有个怪物，许明就是被怪物吃掉的。我开灯以后，怪物就不见了，但他很可能还在宿舍里。闻言，两人瞬间愣住了。于同文开始浑身发抖，不可能吧？这个世界怎么可能有怪物？林彻是不是你看到这个血腥的场面太害怕了，大脑的保护机制产生了幻觉？张岩听了这话也点头接茬，与其说是怪物吃人，其实我更愿意相信这是在拍恶搞视频。我们宿舍的门窗一定是被人偷偷换过了，许明现在说不准就藏在哪里看我们的笑话。张岩越说越精神，直接来到许明床铺查探了起来。过了一会儿，他突然惊叫起来，这是真的尸体，许明真死了。见二人陷入了恐慌之中，我将话语权重新拿了回来。好了，不要乱猜了，我确实看到了怪物，绝对不是幻觉。而且不管你们现在相信与否，现在最重要的问题就是怪物在哪。我怀疑怪物就藏在我们之中，某个人的身体其实已经被怪物占据了。此话一出，其余两人面色都变得难看起来。张岩惊疑大喊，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怪物能寄生吗？闻言我沉吟片刻，这只是我的一个假设。我觉得怪物即使能够占据人类的身体，但却未必拥有相关记忆。我们可以各自说出一些只有我们彼此知道的事情，说不定就能让怪物露出马脚。我先来吧，我大一军训时表演了书中分和篮球舞，还耍了一套昆拳。张岩思考片刻，那天我给大家表演了单指引体向上，还和教官切磋了一下摔跤。于同文干咽了一口唾沫，我前天刚和女朋友分手，你们还陪我一起喝了酒。各自说完后，于同文和张岩明显都松了一口气，但我却并不乐观，又对着于同文试探。于同文，你在醒来之前有什么特殊的感觉吗？听了我的问题，于同文摇了摇头，没有。我眉毛一挑走向他，宿舍里的血腥味这么重，许明都已经变成了一滩烂肉，你就睡在相邻的床铺，居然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张岩没吐是因为他爸是法医，经常带他出现场，可你平时最胆小，见到这一幕居然不想吐吗？于同文被我逼得连连后退，一屁股跌坐在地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也许是因为我睡得太沉，你不能光凭这些就说我是怪物吧？于同文的双目通红，像极了被诬陷后的委屈和愤怒。见状我眉头紧锁，这表情不像是在作假。难道说真是因为于同文一直在睡梦中，所以才没有感觉到恐惧？是我猜错了，还是这怪物演得太像了？我瞥了一眼宿舍门旁的开关，还是要用这个方法吧。在未来张岩的提示中，怪物杀人要遵循白天与黑夜的规则。我开灯后，怪物确实消失了，那么关灯之后，它极大可能还会再次出现，到时候谁是怪物就一目了然了。我低头看了眼手机，2点46分，已经没有时间了。我心中下定决心，立刻直奔开关而去。可就在这时，一道人影突然挡在了我的身前，是于同文。他说话带着颤音：“张岩，你不觉得林彻很奇怪吗？而且从刚刚开始，林彻就在看手机，可现在我们都没有信号，林彻到底在和谁联系？我怀疑林彻就是怪物，他在贼喊捉贼。”闻言我心中一惊，于同文绝对有问题，以他怯懦的性格，怎么会突然向我发难？尤其是在当下这种环境，除非他就是怪物，想要通过这种方法阻止我关灯。想通一切后，我冷声呵斥：“于同文，你激动什么？是在心虚吗？我现在已经完全确定你就是隐藏起来的怪物，而且我有办法让你直接现出原形。”于同文毫不退让，从始至终都是你在说话，谁知道是真是假？要我说，你才是最可疑的人，除非你让我们看看手机。在于同文的刻意引导下，张岩的注意力终于落在我的手机上。林彻，要不你先把手机给他看一下？听到我面色如常，手机我可以给你看，但是在你查看手机的过程中，这个假于同文接下来肯定还会有其他说辞。
他真正的目的是想拖延时间，我已经知道怎么让他现出原形。既然开灯后怪物消失，那么现在把灯关上，怪物一定会再次出现。只要在关灯的瞬间立刻开灯，就能发现怪物的真面目。千万不能让于同文去关灯，否则他变成怪物后可以直接破坏开关。一旦我们无法重新开灯，那就死定了。听到这话，张岩浑身一激灵，立刻跑到开关处死死盯住于同文。在他准备关灯试验时，于同文突然大吼：张岩不能关灯，我觉醒了读心的能力，灵彻才是怪物，只要关灯我们就死定了。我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，你在想如果我真的能够听到别人心声，就应该说出你现在的想法，以此作为证明。我说的对不对？见张岩神情松动，于同文顺势继续：不会吧，于同文真能知道我在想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瞎蒙的吧？于同文越是说下去，张岩的眼睛就越瞪越大，我心中同样震惊，怪物居然还有这样的手段。看着动摇的张岩，我连忙喝止：这只是怪物的某种特殊能力，不要被这种伎俩挑拨。凌晨3点之前我们必须杀掉他，否则时间一到，我们全都会死。张岩夹在中间，一时陷入两难的境地。就在这时，于同文突然怒吼出声：我可以证明自己！随后只见他猛地冲向许明书桌，拿起一把水果刀，毫不犹豫划向自己的手腕。上大学后我一直被人欺负，是你们几个拯救了我，但现在许明被吃了，林彻也被怪物占据了身体，我不想连你也死掉，与其关灯后我们两个都死，不如就死我一个。张岩，你现在能相信我了吗？见状，张岩直接呆住了，他感动的湿了眼眶，看上去已经相信了于同文，知道情况已经失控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该死的，这个苦肉计算是抓住了张岩的软肋，他现在开始怀疑我了。如果我现在硬说于同文是怪物，张岩一定会和我翻脸，到底该怎么办？我看了眼手机，时间已经来到2点56分，要来不及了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未来张岩的消息终于发送了过来。林彻，你还没杀掉于同文吗？时间就要来不及了。再给你一个重要信息，刚占据人类身体的怪物，他们无法在短时间内消化大量的记忆，通常会选择性融合一些人类的基础常识，其他记忆需要仔细思索才能想起。看见这段话，我立刻抬头。于同文，你刚刚说你前天分手了，但是你还记得和你女朋友初次见面是几号吗？闻言，于同文表情痛苦：你还想耍什么花招？你已经被识破了。我直接打断他的话，请你立刻回答，我们大一见面是谁请客吃的饭？你英语4级考了多少分？而这一次，于同文却干脆闭上眼睛。我想想，我不给他机会，直接用了绝招。告诉我，宫廷玉液酒多少钱一杯？我接连发问，可于同文还那一副快要死了的模样。我有点累了，让我想想。就在这时，啪嗒声打断了我们的对话。张岩已经按下了开关，就在关灯的刹那，怪物的脖子诡异伸长，在他即将咬到我的时候，宿舍内的灯光骤然恢复，怪物又出现在刚刚跌坐的地方，重新变回了于同文的模样。我瞬间冒出一后背冷汗，幸好张岩开灯快，不然真的死定了。此时一旁的张岩又惊又怒，还真特娘的是怪物，欺骗老子感情。他当即冲过去，一脚踹翻于同文，抡起铁凳不断怒砸而下。见张岩的攻击都不在点子上，我飞扑过去，拿起地上的水果刀，毫不犹豫刺入于同文的咽喉。随后我又在他的心脏处连捅数刀，这才停下了动作。然而于同文却并未变回怪物的模样。我连忙拿起手机，时间已然是2点59分，聊天页面正不断跳动着张岩发来的消息。你杀掉于同文了吗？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接下来告诉你的事情一定要记住，从你走出宿舍门的一刻起，不要再相信任何人，要以最快的速度去往宿舍顶楼，直接跳下去，只有这样才有机会逃生。另外在宿舍楼内有一个叫楚婷的女生，如果你在离开前遇到她，告诉她仪式节点在1104房间，往后的日子拼尽一切活下去吧。我一眼匆匆扫过，根本来不及细看，指尖在手机屏幕上急速跳动。我已经杀了于同文，可是他为什么没有变回怪物的模样？未来的张岩消息跳了出来。哇，刚刚我有一条消息发送失败，怪物的生命力顽强，只有断头才能确保真正杀死怪物。该死，这么关键的事情我居然发送失败，这一定是规则的干预。看到这话，我暗叫一声糟糕，连忙重新捡起水果刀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早已面目全非的于同文嘴角突然勾起了一抹诡异的笑容，下一秒黑夜降临，视线中的一切全都消失了。张岩的惊叫声刚刚响起就戛然而止，随后宿舍里传来一阵诡异的咀嚼声，求生的本能让我立刻朝着开关的方向跑去，慌乱的一次次按下，可灯光却始终无法亮起。黑暗中，我感觉到一张大嘴开始啃噬我的胸部，一股巨大的疼痛传来，我彻底失去了意识。深夜的宿舍里，我豁然睁开双眼，整个人直接从床上弹了起来。我居然还没死！黑暗中伸手不见五指，只有耳边不时传来的咀嚼声，我的头皮瞬间炸开，连忙遏制住粗重的呼吸声，从枕头旁摸出手机，时间2点30分，我双眼瞳孔一缩，难道之前经历那些都是梦吗？我连忙把手机调成静音模式。就在这时，一道熟悉的机械声在我脑海中响起，检测到你已觉醒天赋，开始绑定，同样是不到1秒钟绑定完成。我熟练的照出系统面板，和之前的丝毫不差。原来如此，这就是玉梦吗？现在才是真正的现实，之前连续3次被怪物杀死，
全都是在梦境之中。当第3次死亡之后，灵性值归零，于是梦就醒了。突然我发现自己的精神属性居然是9，原来在梦境中对自身的属性加成，醒来之后依旧能够保留。我看了眼手机，张岩的信息还没有发送过来，难道只有在梦里才能建立沟通吗？我深吸了口气，现在不是思考的时候，当务之急是先杀掉怪物，这一次可不能再死了。我摸向枕头旁的蓝牙耳机，直接向外一丢，随着刺耳的啪嗒声，那庞然大物毫无意外窜了出去。我趁机下地，抓起桌上的水杯用力甩了出去。在碎裂声响起的刹那，我快步冲向宿舍门旁的开关，将灯光打开。张岩烦躁的声音顺势响起：你怎么还开灯了？什么味道这么冲？接下来于同文也从床上爬了起来。林彻、张岩，你们早就醒了吗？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跑到门边做出开门的样子。结果显而易见，因为规则的限制，此时的房门无法打开。见状，张岩和于同文全都下床冲了过来。我当然知道无法开门，这么做只是为了将于同文吸引到我身边而已。我再次打开个人面板，系统给我加点，全部加力量。你使用了3个属性点，你的力量加3，当前力量8。一股难以言喻的酸痛感传遍全身，我只感觉全身肌肉瞬间膨胀。现在的我甚至有种一拳能打死10头牛的自信。于同文见我不对，连忙上前询问：林彻，你这是？然而还不等他把话说完，我就猛地一脚踹出，于同文整个人重重撞在墙上。见状，张岩大惊失色，立刻抓住我的胳膊。你干什么？我反扣住张岩的手腕，拉着对方退至开关旁。于同文是怪物，取名就是被他吃了。我的力气让张岩直接震惊了。在他固有的印象中，我原本还是个小弱鸡，可现在展现出来的力量居然比他还要大。我一手举着手机，手电筒的光束直射于同文，另一只手则放在了开关上。张岩，看清楚了。话落，啪的一声，宿舍熄灯，于同文瘦弱的身躯立刻扭曲膨胀，化作一只足有2米高的怪物。张岩还没有反应过来，那怪物已然飞速朝着我们扑来，紧接着又是啪的一声，宿舍重新恢复光亮，于同文又变回了原本的样子，跌坐在地上，仿佛刚才的一切都只是幻觉。张岩瞪大了双眼，完全无法相信刚刚看到的一幕。而此时的我已经窜了出去，顺手抄起许明桌上的水果刀，丝毫没给于同文开口辩解的机会。在8点力量属性的加成下，于同文毫无反抗之力，我死死按住他的脑袋，仅用了一刀就将他尸首分离。看着地上断头的怪物，我的神情有些恍惚，这次居然这么顺利。与此同时，系统机械的声音在我脑内响起：你击杀了幽鬼分身。闻言，我从恍惚中回过神来。幽鬼是什么？如此阴险狡诈的怪物，居然只是一具分身，那么真正的本体又该何等恐怖？再联想到梦里张岩最后关头给我的提示，从走出宿舍门起，不能再相信任何人。显然这整栋宿舍楼内都存在着巨大的危险。我定下心神，继续查看系统提示：你的灵性值加10，检测到你首次击杀诡异生物，可获得1次超凡技能使用权。选项如下：超凡技能1，读心，你可以通过手掌接触目标身体，读取对方内心想法。超凡技能2，狂化，开启此状态，你的力量与敏捷属性提升50%，痛觉削弱50%。超凡技能3，分身，你可以剥离出任意身体组织，化作一具分身，该分身的属性为你本体的50%，请在10秒内选择，超出时限视为放弃。见状，我先是狂喜，击杀诡异生物居然能够增加灵性值，这可是增强实力的基础。然后又慎重的考虑起来，这几个能力都很实用，不过狂化虽然能增强实力，但相较于梦里的怪物还是有些不够看。分身或许能够在关键时刻出其不意，但毕竟属性只有自己的50%，在当下面对怪物只有被秒杀的份。而读心的容错性更高，如果再有2难抉择，我至少能够完成一次精准判断。想到这儿，我下定了决心，我选择读心。下一秒，系统机械声随之响起，您已获得超凡技能读心。我长舒了一口气，从下床到现在短短3分钟的时间，却让我有种恍如隔世的感觉。耳边张岩的卧槽声还在持续不断，我上前拍了拍他的肩膀：张岩，我知道你可能还有很多疑问，但现在情况紧急，我只问你一次，你接下来能不能无条件相信我，不论我做什么都站在我这一边？听罢，张岩想也不想的点头。废话，我必须相信你，我们可是异父异母的亲兄弟，我恨不得把屁股都送给你。我没管他和我插科打诨，拿着水果刀打开了宿舍门。我迈出宿舍门槛，一股浓郁到无法形容的血腥味瞬间灌入鼻腔，映入眼帘是地狱般的景象，整个走廊都呈现出昏暗的血色。不远处有10多人围拢着，嘈杂声中夹杂着打死他，快打死他的声音。我下意识想要后退回房间，鞋底却发出咯吱一声黏腻的响动，这不大的声响瞬间吸引了人的注意。只听有人大吼：412的门开了！瞬间一道道目光向我们袭来，这次怎么出来2个人？全都是怪物吗？别管是什么，先控制住再说。众人七嘴八舌，纷纷向我们逼近过来。见状，我心头一凛。原本我是打算出门后以最快的速度前往楼顶，但是走廊间的恐怖血腥场景让我不得不慎重起来。周围这些同学表情惊恐，却偏偏没有逃离这里，这只能说明一件事：这些人都被困住了。我没有犹豫，立刻将仅有的10点灵性值兑换成一个属性点，直接加在力量上。随后我紧了紧手中水果刀，准备先发制人。就在这时，一段令我头皮发麻的系统提示浮现在眼前：检测到你已位于幽暗交汇之处，强制任务开启，隐藏在黑暗中的夜魔已经关注到你，你的每一个决定都将是生与死的考验。
任务目标：阻止夜魔晋升。任务奖励：随机3条通神序列任选其一，失败则强制抹杀。任务实现：凌晨4点。任务开始。正当我思考任务内容时，突然一个阴沉的声音从人群后方响起：都安静一下。只见人群中间走出一个手持棒球棍的学生，我一眼就认出对方是学生会主席徐鹏举。平时走到哪里都是前呼后拥，最看不上我们这些平民学生。徐鹏举在我身前半步站定：你们是怎么杀掉怪物的？又是怎么出来的？最好把你们宿舍里的情况全都告诉我。我扬起眉毛不打反问：走廊这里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会死这么多人？把这里的经过说一下。闻言，徐鹏举脸色阴沉，但他看了眼我旁边健硕的张岩后，强压怒火向我解释：是这样的，昨晚有人睡不着串寝，发现好几个宿舍里的人都死光了。接着大家全都被惊动，结果却发现还有3间宿舍无法打开，信号网络全都没有，紧急报警也不行，我们所有人都被困住了。然后大概是凌晨2点，这里的灯突然就全灭了，什么都看不到，整个走廊全都是惨叫声。整个4楼本来有100多号人，再亮灯的时候就只剩下我们不到20人。这时403宿舍突然被打开了，只有马涛一人活着出来。我们想要问清楚情况，他说是电路有问题，怪物能够通过电路传导进每一个灯管里，每当积蓄到一定能量时，怪物就会来到现实世界，而灯灭就是怪物出现的信号。我们想要活下去，就必须破坏电源或者灯管。我信了他的鬼话，当我将电闸拉下后，立刻又有惨叫声响起。虽然我已经尽快重新推上电闸，可灯光再次亮起时，又有3个同学惨死。听完我如同拨开迷雾般，许多之前还不理解的事情，此刻豁然开朗。此前我一直在疑惑，怪物在行动之前为什么不先去总配电室破坏电源？还有梦里的于同文，在某个时间段明明有机会偷偷关灯，为什么没有这么做？看来是因为规则的存在，怪物无法干预灯光以及电力，只能通过蛊惑欺骗，让人类去做这些事情。这时徐鹏举猛然看向我们：现在你们2个出来了，告诉我你们宿舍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你们是怎么杀掉怪物的？如果你们不配合的话，我们就默认你们是怪物。徐鹏举的这一番话让在场众人的情绪产生共鸣，原本还迫于张岩的威势有些退缩，这一刻群情激愤起来，感受着四周如刀般的目光逼视。我上前一步：你们先别急，大家的目标都是一致的，就是尽快离开这个地方。而我现在已经有办法了，但具体怎么做，我还要先确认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我想知道马涛在哪。徐鹏举向着不远处扬了扬下巴：在那边。围挡住视线的人群自然分散到2边，顺着徐鹏举的目光望去，可下一秒所有人都愣住了，那里除了一滩血迹，没有任何人影。见状，徐鹏举面色大变，连忙跑过去，向着四周众人连声询问：马涛人呢？众人全都骚乱起来：不知道啊，刚刚还在这儿呢，不是被打死了吗？怎么会突然不见？如此诡异的一幕让人心底发寒。我看着众人提出疑问：会不会有一种可能，其实马涛根本就没死？你们见到马涛变成怪物模样了吗？闻言，徐鹏举神色一惊：你什么意思？刚刚你们宿舍有一只断了脑袋的怪物尸体，难道说要割掉脑袋怪物才会死？我没有接话，只是盯着徐鹏举身旁的小弟李闯。宫廷玉液酒多少钱一杯？李闯愣了一下：你在说什么东西？莫名其妙。我神色如常：给你一个机会，现在立刻回答。李闯在一旁阴着脸：鹏哥，这俩王八蛋就是故意的，根本就不想配合，咱们也别跟他们废话了。我估计他们肯定是和马涛一样，都是怪物变的，咱们一起上。李闯还想继续说些什么，然而就在这时，我骤然抱起，按住李闯的脑袋猛然一滑，在9点力量属性的作用下，李闯的颈椎豁然断开。如此恐怖的一幕，吓得众人连连倒退，然后又纷纷举起武器想要控制我。见状，我一指地上的李闯：你们确定要动手吗？全都睁大眼睛看清楚，究竟谁是怪物？众人顺着我的手指方向看去，李闯的尸体不知何时已经扭曲膨胀，化作一只丑陋的怪物。见状，徐鹏举控制不住的颤抖起来。李闯居然是怪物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刚刚一直跟我们在一起，怎么会是怪物？难道所有怪物都是人变的吗？众人一时间议论纷纷，我的声音将众人的思绪拉回现实。怪物就隐藏在人群之中，这是白天与黑夜的杀戮规则。当黑夜降临，怪物现身杀人，白天到来时，人类才有机会找出怪物杀死。闻言，紧密的人群四散开来，看向彼此的目光中全都带着一丝警惕。见此情形，我冷笑出声：现在我已经杀了2个怪物，目前我的好人面最大，谁针对我，谁就越有可能是怪物。另外还有一点，谁再敢煽动情绪，挑拨是非，哪怕不是怪物，也该死。我的目光扫过众人，凡是被触及的，无不是目光躲闪。最后，我的目光落在一个魁梧胖子身上。我记得你叫王展是吧？你虽然和李闯是同一个宿舍的，但却经常被他欺负。按理说你应该挺讨厌李闯才对，怎么刚刚那么积极护着他？告诉我，宫廷玉液酒多少钱一杯？此话一出，众人立刻想到我对李闯下杀手前的提问，全都猜到了些什么，连忙远离王展。王展的脸色也苍白起来：你不会以为我也是怪物吧？180一杯。听到回答，我再次发问：奇变偶不变，符号看象限，挖掘机技术哪家强？山东找蓝翔。连续3个问题，王展全都快速回答正确，但是我依旧紧盯着对方。过了2秒，我突然笑了：你跟我来。说完，我向着走廊一侧大步走去。王展虽然迟疑了一下，但还是乖乖跟在后面。走了10多米，我突然停下脚步，指向嵌在墙壁上的电闸：王展，你去把电闸拉下来，
此话一出，其余人都急了，纷纷出言阻止。我无视周围发生的一切，盯着王展扬了扬下巴。拉电闸。闻言，王展脸上的冷汗都流了出来。真不能拉电闸，否则怪物出现，我们都会死的。如果你怀疑我，你可以继续问我问题，我肯定都能回答。听到我靠在墙上提醒，你可以拉闸以后，再以最快的速度推上去。只要开灯和关灯的速度够快，怪物是来不及杀人的。王展咬着牙，双眼通红。这一切都只是你的猜测而已。其实你只想杀人泄愤，因为大家刚刚都针对你。如果你真的认为我是怪物，你就杀掉我吧。但是我绝对不会拉闸的，我不能拿大家的生命作为赌注。此话一出，在场众人皆是十分动容。随后只见王展环顾了一眼众人，突然面露决绝之色，刷向我持刀的手腕。来吧，你弄死我吧。如果我死了，希望你不要再迁怒其他人。然而还没等王展碰到我就已经抬腿一脚扔出，王展顿时如同炮弹一样撞在后方墙壁上。我脸上的笑容骤然冷了下来。你宁愿拼命，也不愿意拉电闸。其实你不是不想拉闸，而是无法拉闸。我说的对不对？闻言，王展苦苦哀求，匍匐跪地，向着我艰难爬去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真的不是怪物。我没管他的辩解，直接一刀扎下。王展瞬间失手分离，见到王展的尸体化作怪物模样，众人的神情都是一呆。如果说第一次是巧合，可这一次我依旧是如此精准找出怪物。众人顿时升起了一丝希望，说不定这个人真的能带他们出去。我没管其他人是怎么想的，让张岩站到我旁边后，抬手指向了众人。2个要求：第一，全部退后，离我至少5米，但是不要离开我的视线。第二，你们各自打开手电筒功能，照向自己，身上没拿手机的，找到距离自己最近的人，速度要快，给你们10秒钟时间。话落，众人虽然有些发懵，但见到我发布明确指令，像是有了主心骨一样，全都纷纷照做。啪的一声，我将电闸拉下，走廊内瞬间漆黑下来。我匆匆一眼，就已经看出来众人全都还是人类模样，当即推上电闸，前后只有1秒左右。当昏暗的灯光再次照亮走廊，众人全都不约而同松了口气，看向彼此的目光中都少了些许警惕。就在这时，轻微的开门声响起，我循声望去，只见不远处的418宿舍走出一个穿着睡衣的人。这睡衣男来到走廊后，鬼祟的脑袋两边张望了一下，立刻就向着人群的反方向狂奔而去。有脑筋转得快的人已经反应过来，这人要逃，肯定是怪物变的。闻言，我双眼出现寒芒，脑子里瞬间浮现系统任务中出现的一句话：夜魔已经关注到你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眼看着睡衣男已经来到防火门前，就要钻入楼道里面。突然破风声响起，一把水果刀精准插入睡衣男的后心，巨大的冲击力让他扑倒在地。可即便如此，睡衣男依旧艰难向前爬行。见状，我厉声大喝：张岩！几乎是我话音出口的瞬间，张岩已经如同离弦之箭般从我身边掠过。眼看那睡衣男顶开防火门就要逃走，张岩终于奔袭而至，一把将睡衣男生生拖了回来，只剩半条手臂还死死抓住防火门的边沿。我大步赶过来时，就见防火门内探出一只粗大的手掌，上面像是附着一层青黑的腐皮，一把向着张岩的脑袋抓去。看到这一幕，我瞳孔睁大，小心！幸好在我的提醒下，张岩下意识后仰避开了这一抓。我将他拉到身边，透过半开的防火门看去，只见灯光未能照射进去的楼道昏暗处，2只庞然怪物正耸立着，其中一只怪物满是青黑色腐皮，双眼猩红，像是要滴出血来；另一只怪物则是穿着被撑大的单薄睡衣，口中发出粗重喘息声。2只怪物有明显的差异，这个穿着睡衣的怪物应该和占据于同文身体内质一样无法视物，而青黑腐皮的怪物看样子相对完整一些，尤其是双眼，明显是能够看到我们。我暗自心惊，是因为吃的人越多，怪物就会变得越强吗？就在这时，其余跟着跑过来的众人全都被楼道内的2只怪物吓到，惊得连忙又往后退去。我低喝一声开手电，随后和身旁的张岩一起打开手电，向着楼道里面照射过去。然而那2只怪物却无动于衷，依旧冷冷盯着外面众人，直到周围有几个人大着胆子打开手电加入进来，2只怪物这才同时向着台阶下方退去。见状，徐鹏举面露喜色，大家都聚过来，我们一起开着手电下楼，怪物不敢靠近我们。闻言，众人振奋，全都用充满希冀的眼神看向我，等待着我踏出第一步。见到这无耻的一幕，我笑了。为什么你们自己不先下去呢？徐鹏举的语气理所当然，这里就属你最厉害，当然应该是你走在最前面啊，总不能让我们这些普通人走前面吧？万一有什么危险，我们岂不是连半点反抗之力都没有？将众人的神情看在眼中，我嗤笑一声，你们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我只是说过我有办法离开这里，什么时候说过要带你们一起呢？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面色骤变，开始惊慌起来。在这之前，他们几近绝望崩溃，是我展现超出常人的实力，接连杀死怪物，给予了他们一线希望。然而现在我居然说不准备带他们离开，这让他们刚生出的希望瞬间破灭。一个瘦高个子的男人更是朝我跪了下来，不要啊，请你不要放弃我们，带上我们一起吧，我们全都听你的。我淡淡瞥了众人一眼，既然想要跟我离开这里，那就要听我的。2分钟之内，所有人尽可能多找一些手机，然后到412宿舍集合。当然，你们如果不怕死，也可以选择跟着徐鹏举现在下去。留下这句话后，
我便拉着张岩回到了412宿舍。刚进门我就从自己衣柜翻出了一打矿泉水，又从许明桌上找到一盒牛奶。随后我拧开矿泉水瓶，往每个瓶子里都注入了少量的牛奶，轻轻摇晃均匀。我还在制作的时候，就陆续有同学拿着手机跑过来。徐鹏举等得不耐烦，你摆那么多矿泉水是准备干什么？这不是浪费大家的时间吗？你让我头都不抬。我们需要更亮的光。说着，我将众人收集来的手机固定在拖把杆上，再将装着牛奶水的瓶子绑在手电里，利用光的反射原理，让光线变得更明亮，亮度远超手电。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，怔怔地看着这一幕。这就是更亮的光，的确是比单纯的手机电筒强多了。见状，徐鹏举惊喜异常。如果再多做几个这样的长柄日光灯，我们每人手里拿一根，一定可以安全下楼。现在我就让人再去多找一些手机。闻言，我起身打断他，不行，时间来不及了。黑夜与白天每隔半小时轮替一次，再有不到5分钟就是凌晨3点，黑夜又会降临。听了我的话，众人全都拥挤着离开412宿舍，急匆匆向着最近的消防楼道赶去，生怕慢了一步就会把命丢在这里。只不过当来到防火门前，众人却又齐齐停下脚步，目光期盼地看向后方的我。随后只见徐鹏举眼珠转了转，林彻，手机是大家一起收集过来的，但制作出来的2根长柄日光灯却只有你一个人使用，这有点不公平吧？不如这样，你和张岩2个人用一根，我们其他人共用一根，你看怎么样？当然这只是我的提议，我也是为了大家，如果你不同意，就当我没说。我知道他是想道德绑架我，但还是将手中的长柄日光灯递了过去。你说的也有点道理，这个就暂时先给你了。徐鹏举嘴角忍不住勾起，心中得意极了。可还不等他高兴太久，我紧随而至的下一句话却令他的眼皮猛地一跳。既然保命的家伙有了，那就请你下去探路吧。如果不愿意去探路的话，那防止你给我使绊子，我只能先把你打晕留在这里了。闻言，徐鹏举瞬间脸色惨白，别打晕我，我愿意探路，我现在就下去。随后他连忙举起长柄日光灯走入防火门，在4楼和3楼之间的缓步台处，2只状若狼人的可怕怪物依旧耸立在那。徐鹏举咬了咬牙，向下迈出一个台阶，2头怪物没动，第2个台阶下去还是没动，直到下到第4个台阶，那2只怪物才先后挪动步伐向下退去。见状，徐鹏举顿时松了口气，整个人都快虚脱。但这时我却微微眯眼，刚刚是青黑色腐皮的怪物先往下退，然后才是穿睡衣的怪物，2者之间的动作有一个先后的分别。可2头怪物之间分明没有语言交流，难道怪物之间可以共享信息吗？而且还有一处疑点需要确认，这2头怪物究竟是真的被光线逼退，还是在故意引诱我们深入呢？想到这儿，我指向身后的4人，你们4个也下去，跟在后面。4人对视一眼，都有些颓然地跟着下楼。随着徐鹏举等人来到缓步台，从我的角度去看，已经看不到那2只怪物。如果怪物是假装被逼退，完全可以一步纵跃过来大开杀戒了。此时我已经有70%把握，怪物应该真的是被光线逼退。想到这儿，我把张岩拉入楼道，附在对方耳边说了一句话，然后又向剩下5人吩咐：你们几个都站起来，给我光照拉满。闻言，5人纷纷点头进入防火门内。与此同时，在徐鹏举等人震惊的目光下，张岩拿着长柄日光灯，登地做出了一个标准的投掷姿势。随后只见他对准下方的2只怪物猛地一掷，几乎是瞬间，全身青黑色腐皮的怪物就向着下方跳了出去。但另一只睡衣怪物反应慢了半拍，当那道明亮的光束击射到他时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。只见那睡衣怪物竟然化作一抹残影，顺着楼梯飞掠而来。我猛然转头，看见消防门外的走廊内，一个身穿睡衣的青年凭空出现。见状，我厉喝一声，立刻扑上去拔起水果刀，手起刀落直插后颈。杀了睡衣怪物之后，我不再耽搁，对着剩下5人招呼一声快下楼，随后直往下冲去。见徐鹏举等人还傻愣愣地站在原地，我二话不说，抬手就将对方手里的长柄日光灯抢了过来。全都跟上，不要掉队。就这样到了1楼大厅，映入眼帘是惨死的10多具尸体，但我只是匆匆一眼扫过，随后便直奔旁边的宿管房间而去。与普通的学生宿舍不同，宿管房间除了一扇木门，还多了一扇外置的镂空铁门，而这扇铁门也正是我来到这里最终的目的。我大步进入宿管房间，来到墙角的双层铁架床旁边，开始拖动床铺。全都过来，先跟我把床拖到门口。众人纷纷听话的行动起来。这时突然有人惊怒大吼：徐鹏举，你干什么？众人循声望去，只见徐鹏举竟不知何时偷偷拿了宿管钥匙，并关上了铁门，将众人全都反锁在了里面。你们这群蠢货，就在这等死吧！众人纷纷破口大骂，然而徐鹏举却早已拎着钥匙闪身不见。我冷声喝止骚乱，不用管他，先来帮我堵门，时间不多了。而此时的徐鹏举已经到了大门口，但他发现无论怎么拧动钥匙都无法开门。正当徐鹏举急得脑袋冒汗时，突然咔嚓一声，钥匙竟然断在了里面。下一秒没有任何预兆，所有的光芒瞬间消失，黑夜降临。随后我听到徐鹏举跑到宿管门外疯狂嘶吼，使劲拍打着房门，开门开门，里面的人快点开门，我知道错了，林彻，再救我一次吧。听到这凄惨的求救声，屋内不知是谁试探着说了一句，要不我们开门放他进来吧，反正怪物也还没来。不等我说话，已经有人开口拒绝，是之前向我下跪的眼镜男许志勇。不行，现在已经是黑夜，外面非常危险，大家都看不见，连跑都没地方跑。话落，立刻有人附和，没错，而且徐鹏举可是打算把我们全都关死在里面，这种心肠歹毒的人，我们还管他做什么？正当几人还要继续争辩，我突然冷冷打断他们，都别说话，没发现徐鹏举已经没有声音了吗？怪物已经来了，之所以还没动手，大概率是因为怪物在等我们开门。我的话还没说完，门外就传来了撕心裂肺的惨叫声，好痛，我的腿好像断了，救命啊！听着这尖锐的惨叫和咀嚼吞咽声，众人均是一阵心惊胆战。
我心中不由得一沉，这怪物实在阴险，故意躲在门外没杀去碰去，就是等着我们放人进去，在知道屋内的人不会开门以后，这才选择下杀手。察觉到屋外的咀嚼声停止，我立刻提醒众人准备好，要来了。几乎是声音落下的刹那，一股大力骤然袭来，我被震得手掌都有些微微发紧。众人推着铁架床，死死抵住铁门。听到身边已经有人开始低口痛呼，我连忙出声鼓舞士气，全都挺住！怪物的目的是吃人，我们只要坚持住，怪物不会在我们这里浪费时间，一定会去其他地方寻找目标。只要坚持到白天，我就有办法带你们出去。也许是我的话起到了激励的作用，众人都拼尽了全力，铁门没有再被撞开。我关注着系统页面上的时间变化，每一秒钟都是无比煎熬。突然，外面的冲撞戛然而止，黑夜里又陷入一片死寂。怪物好像真的走了。见众人放松，我出言提醒，还是不要放松警惕，再有15分钟，黑夜就会结束。场间气氛逐渐轻快了许多，有几个人已经开始窃窃私语。我皱了皱眉，总感觉有些不太对劲。随着时间流逝，心中的不安愈加强烈，一个可怕的念头自心中浮起。我的声音陡然拔高，所有人从我开始报数。一连10个数相继报出，场间短暂沉默。忽然有人略带疑惑的声音响起，怎么只有10个人？我们这里明明是11人啊！闻言，众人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也都察觉到不对劲了，气氛瞬间再次压抑起来。这时许之友紧张的声音响起，我没听到瘦猴的声音，瘦猴你在哪？为什么不报数？突然略显怪异嘶哑的声音传来，我在这儿了，我好累啊！瘦猴一边说着，口中还一边发出类似野兽般的低鸣声。在这伸手不见五指的漆黑环境下，一股难以言喻的诡异感萦绕在众人心头。此前我还一直很好奇，其他人究竟是怎么被怪物寄生的，现在也不必好奇了，因为瘦猴正在经历这个过程。我低喝一声，全部晋升，瘦猴正在被怪物寄生。随后我取下别在腰间的水果刀，向着呼吸声重的地方扑了上去，然而却没有想象中刀锋破肉的感觉，反倒像是扎在了老树皮上，本就已经崩断了的刀尖，此时更是难以插入。我不愿就此放弃，还想继续尝试。骤然间，一股莫大的恐惧席卷全身，大脑都开始混乱起来。看来瘦猴已经被怪物彻底取代。念头升起后，我连忙往后退去，直到拉开了距离，我这才感觉恐惧感消散了一些。这时有人惊慌发问，到底怎么了？瘦猴怎么会被寄生？我们不继续堵门了吗？只是他的话还没说完，伴随着一道低沉瘦吼，那人凄厉惨叫起来，一股浓重的血腥味瞬间弥漫整个屋内，众人一阵慌乱，发出撞倒东西的声音，甚至还有人想要开门逃出去。我连忙压低了声音喝止，全都闭嘴，不要发出声音。刚寄生完成的怪物看不见东西，只能依靠声音找人。恰好这时咀嚼声消失了，我心头一惊，下意识俯身换了个位置，随后就听见我原来的地方发出一声巨响，我浑身汗毛直立。刚刚只是谨慎起见换了个位置，没想到真就逃过一劫。看来我已经被夜魔盯上了，甚至成为了必杀的目标。这时众人已经丧失了理智，怪物进来了，我们还留在这里干什么？一起逃出去，不要再听灵彻的了，他就是想要害死我们。随后我听到有人开始移动铁架床，耳边传来嘎吱的刺耳声，我充耳不闻。之前提醒他们已经是仁至义尽，可偏偏还有人要赶着送死。房间内痛呼声接连响起，撕咬吞咽的声音此起彼伏。随着凌晨3点29分的最后1秒结束，刺目的光芒骤然乍现，将一切黑暗尽数驱散。就在我适应着刺目的光线时，玻璃打碎的声音突然响起，只见瘦猴拎着一个碎裂的啤酒瓶，大步向我冲来。瘦猴之前明明瘦得像根竹竿一样，但此刻他全身的肌肉却紧绷充血，速度更是快了不少，转眼就绕到了我的侧面。我看着马上就要砸到我头上的啤酒瓶，赶紧侧身避过，同时右手紧握水果刀，狠狠捅向瘦猴的小腹。可瘦猴不但轻松地避开我的攻击，还将我的脸划开了一道口子。霎时间，我想起首次击杀怪物时系统给出的超凡技能选项中关于狂化的介绍，开启此状态可以把力量与敏捷属性提升50%。特么的，这家伙一定是开了狂化。我自知敏捷不如对方，索性直接抬起左手去抓，瞬间就被尖锐的玻璃碴子刺穿了手掌。与此同时，我右手向前递出，一刀直刺瘦猴腹部，张岩奔至瘦猴的背后，抬手扯住对方头发，使瘦猴的咽喉完全暴露在外。我抓住机会，直接一刀贯穿进去，瞬间就将瘦猴的头割了下来。系统的提示音也在此时响起，你击杀了幽鬼分身，当前灵性值14，可兑换。确认击杀之后，我目光扫过众人，发现经历这一场半小时的黑夜后，存活下来的只有6人。我冲着他们摆了摆手，都提起精神，现在可还不是休息的时候，大家赶紧把咱们的自制灯具都收拢起来，准备撤了。然后我忍着痛，将掌心处较大的碎玻璃碴子拔出来，接着扯下一条布缠绕上去。众人看得眼皮直跳，许之友也担忧地看着我，要不还是先找个医药箱吧，消一下毒，然后包扎，否则感染了可就不好了。我摇了摇头，没时间处理这个了。或许是因为体力属性大幅度提升的原因，我虽然感觉到痛，但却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难以接受。见众人都已准备好，张岩的手里还拿着2根长柄的自制日光灯，包裹在里面作为光源的手机还有足够电量。我忽然心头一动，我记得为了和宿管大爷搞好关系，曾送给对方一个多功能强光手电，这是常用物品，应该会放在相对较为顺手的位置。想到这儿，我在四周搜索了一番，很快就在角落的窗台上找到了那个手电。我简单检查了一下手电，发现各种功能都十分完好，电量也还有2格后，我不由得松了口气。有了这东西，接下来的安全系数将大幅度提高。这时许之友有了疑问，我们接下来该做什么？出口大门不知道被什么力量给封死了，我们到底要怎样才能离开这里？闻言，我扭头看向窗户，想要离开这里只有一个方法，
那就是爬到楼顶跳下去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是面色大变。许之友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咱们这栋宿舍可是11层，跳下去不是自杀吗？你确定这样真的可以离开吗？摆了摆手，我已经履行承诺，告诉你们离开的方法了。自制灯具也现场演示给你们看过了，是否愿意相信？你们自己做决定。接下来我还有另外的事情要做，我们就在这里分开吧。张岩只是稍愣一下，接着就又面色如常，倒是其他人都开始紧张起来。我没有理会众人的反应，在说话之间，已经又兑换出一个属性点。当下提升实力最重要，这些都是生存的本钱。考虑到刚刚面对兽猴狂化时的局促，我将这唯一的属性点加在了敏捷上。你使用了一个属性点，你的敏捷+1，当前敏捷6。伴随着接连的系统提示闪过，一股酸爽感席卷全身，身上的肌肉也变得更加精壮。虽然我的变化细微，但众人本就绷着一根神经，自然发现了异常。只见许之友的眼睛闪烁了一下。我相信林彻，因为我们现在面对的危机根本不能以常理揣度，走错一步就可能会死。话落，许之友直勾勾地盯着我。总之你说什么我都相信，但是接下来我希望你能让我跟着你一起行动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添乱的。闻言，其余人也都纷纷表忠心，让我也跟着你吧。就算你让我探路也没关系，我也是，毕竟我们这么多人，总能给你搭把手。见众人都强烈表示要跟随自己一起，我微微点头。大家刚刚也算是生死与共了，既然你们这么信任我，我肯定也不会辜负你们。但是丑话说在前面，现在生死存亡的关头，接下来的一切要以我为中心。我的任何指令，你们必须无条件执行，否则别怪我翻脸。听了我的话，众人异口同声地答应下来，生怕我会反悔。我查看了一下时间，已经过去了3分钟，当即带着众人离开宿管房间。走在路上，我向众人讲述接下来的计划。我要找一个叫楚婷的女人，但我不确定她到底在哪，所以当咱们进入新的楼层后，需要先大喊楚婷的名字，之后再去探查有没有幸存者。而为了避免幸存者里面有伪装的怪物，在进入楼道之前还要进行关灯测试。总之，我们的主要目标就是3件事：第一，找到楚婷；第二，搜寻幸存者；第三，斩杀怪物。你们还有什么疑问吗？听罢，众人全都点头表示明白。这时，许之友迟疑地看了我一眼。林彻，你应该需要武器吧？我记得1楼这里有个叫李超的刀剑爱好者，他的宿舍应该有几把开了刃的刀剑。闻言，我的双眼顿时一亮。他在哪个宿舍？许之友低下头思考了一会儿后，才再次看向我。115宿舍，我现在带你去。我点了点头，接着转身看向其他人。按我刚才的计划进行，我和许之友还有张岩先去探查1楼。杨焕成、何如海、陈英豪，你们3人再制作一把长柄日光灯。说完，我一招手，安排张岩出门左转探查宿舍。随后，我和许之友一起向着右侧进发。我们2人一路快速走过，并没有发现幸存者。路上的房门已经全部打开，一眼就能见到其中的血腥场面。不过我保险起见，还是大喊楚婷的名字。如果对方听到，能够自己出现就好了。很快，我们就来到了115宿舍门前。只见这间4人宿舍里面横列着3具尸体。许之友张望了一下，直接走到最里侧的衣柜，从中取出了3把冷兵器递交给我。映入眼帘的是一把长横刀，一把绣春刀，还有一把2米多长的8面悍剑。我原本是准备选择唐刀或者绣春刀的，可当我从许之友手里接过刀剑之后，想法立刻就变了。3把刀虽然全都开了刃，不过唐刀和绣春刀的分量太轻了，倒是这8面悍剑入手分量极强，掂量起来得有10来斤。我猛然一挥，衣柜门板豁然断成2截。我把绣春刀递给许之友，唐刀留给张岩，这把绣春刀就给你拿着防身吧。不料许之友居然又推了回来。你给陈英豪吧，他的体格比我壮实不少，给他更合适。见许之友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，我不由得微眯起了眼睛。你故意把我喊出来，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听了我的话，许之友涨红了脸。我知道你其实不想自己一个人行动，毕竟有了我们，你会更加安全。但我希望你不要把我当成和陈英豪他们一样的弃子，毕竟我的头脑可以帮助到你。就比如刚才，其他人在我的引导下，纷纷自愿追随你，并且如果接下来遇到危险，我有办法让他们主动断后。说完，许之友扶了一下眼镜，无比期待着我的答复。察觉到对方的真实用意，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可实际上还是担心从屋顶跳下去是假话，所以才一定要跟随我行动。对此我也不揭破。2分钟时间已经到了，至于你的体力，能活着出去再说吧。闻言，许之友脸色涨红，还想继续说些什么，门外突然响起了张岩的声音：“行了，你也别唧唧歪歪了，严哥替你做主，只要你别搞幺蛾子，你林哥肯定不会坑你。”说话间，张岩走了进来，见到我手里的刀剑时眼睛一亮：“我去，这么多好装备，这把刀给我。”说着，张岩拿过唐刀转了个刀花，脸上挂满了喜色。我扭头对许之友勾起嘴角：“你也看到了，严哥才是老大，你拜错山头了。”说完，我揽着张岩走了出去。和制作日光灯的3人汇合后，我带领他们去了3楼搜寻。刚到3楼，我就隐隐听到最后面的宿舍传来声响：“马涛，你脑袋流这么多血，真的没事吗？要不我们还是先给你打120吧。”随后我听到有人回答：“哎呀，我说过了没事，不过我头有点痛，你先关灯。”听到这话，我眼睛一眯。马涛是之前在4楼逃跑的那个怪物，没想到他居然跑到这来了。于是我安排张岩他们去别处探寻，接着冲到最后一间宿舍，一脚踹开房门，里面的人被这动静吓了一跳，纷纷往角落跑去。见我进来，马涛不再隐藏自己，挥舞着双臂朝我飞扑过来。见状，我小退半步，单手持剑横斩，10来斤的金刚长剑在我的挥动下轻若无物。下一刻，马涛的头颅高高飞起，仅仅不到5秒钟就被我砍了脑袋。地上的马涛也变成了怪物的模样，以击杀了幽鬼分身，当前灵性值21，可兑换。
闻言，我直接将敏捷提升到了8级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旁边突然传来了一道惊恐的声音：“你怎么杀人了？”我转头望去，只见那4个幸存者被这场面吓尿了，几乎站立不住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关上灯试了一下。好在里面的4人依旧是人类的模样。见此情形，我转身快步离去。没时间跟你们解释了，宿舍里面有危险，想活命的就快点跟我走。我的话音刚落，那个4人顿时怪叫着追了上来。出了门，我和张岩会合，他兴奋地告诉我刚刚独自杀了一只怪物。闻言，我有些惊喜，有什么感觉没？张岩夸张地咧了咧嘴，全身酸痛，不过还真爽。我感觉全身肌肉都充血紧绷起来了。听罢我愣了一下，没有其他感觉吗？比如有没有什么声音，或者视线里面出现什么奇怪的东西？张岩活动了一下身体，没有，我只是觉得力气好像大了一点。难道杀了怪物可以提升身体素质？这也太爽了吧！听了这话，我略感失望。看来张岩没能觉醒天赋。休整了一番后，我带领着众人向着楼上奔去。人多了之后，搜寻起来也方便了很多。可楼层已经过去大半，还是始终不见楚婷的踪影。不过我没有过多沮丧，毕竟我的实力正在不断变强。如果直到最后也没能找到楚婷，那我就独自闯一趟1104宿舍。尽人事听天命罢了。在前往7楼的路上，我忽然停住了脚步。先别说话，有情况。闻言，身后所有人全部噤声。我晃了晃手电向上看去，只见有几个庞大的身影正俯视着我们一行人。见状，我对着众人挥了挥手，杀上去。随后我大步迈上台阶，很快就来到了7楼。这里灯光全灭，在强光手电的照射下，只看见走廊上堆满了残肢断臂。我不由得皱了皱眉，这里面的人应该已经死光了。喊几声看看楚婷在不在。众人听我的命令，朝着7楼走廊连喊数声，却还是没有任何回应。紧接着我带领他们上了8楼。拉开8楼的防火门后，众人全都愣在了原地。只见防火门后居然卡着2层铁质床板，透过床板间的缝隙，能够看到后面还堵着木板之类的重物。张岩试着上前推了一下，竟然纹丝不动。紧接着就听见防火门里面传来一阵骚乱，快顶住，又有幽鬼要进来了。都别慌，现在是白天，让幽鬼进来，我们一起杀了他。听见这话，我微微眯眼，直接上前踹出一脚，那铁质床板上顿时出现了凹陷。我上前撕开一道缺口，而后闪身钻了进去。进入8楼的走廊，我看见了20几个充满戒备的人，领头的寸头青年则一脸警惕地看着我。大家不要挤在一起，手里有家伙的给我站到前面来，我们速战速决，干死这只幽鬼。随着他一声令下，几个手持钢管的人顿时站了出来。与此同时，许之友等人也从缺口处挤了进来。大家别冲动，我们不是怪物。许之友喘着粗气扶上我的肩膀。江通，你别误会，我们都是跟着林彻上来的，大家不要窝里斗。闻言，江通嗤笑一声，林彻是哪根葱？我不认识。这个楼道里面全都是怪物，你们怎么可能上得来？除非是那个女人。听见这话，我一个跨步就来到了江通身侧，接着将剑架在了他的肩膀上。那个女人是谁？你们活下来这么多人，是因为她吗？见状，江通立马举起了手。兄弟，你别冲动，这都是误会。我手腕轻偏，剑锋轻易给他脖子划出一道血痕。我现在没时间和你废话，你只需要回答他叫什么名字。江通丝毫不敢动弹。他叫楚婷。当听到楚婷名字的那一刻，我只觉得心里的大石终于落地。我缓缓地放下了剑。你知道楚婷在哪吗？江通察觉到我眼神中的冰冷，也不敢再隐瞒。不知道，但是他说要去找什么节点，让我们在这里等他，其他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闻言，我的心中顿时闪过了4个字：一是节点。看来楚婷一定知道什么。随后我扫过8楼的这些幸存者，约莫40人，看来这一切都是楚婷的手笔。这时江通大着胆子试探：兄弟，你叫林彻是吧？大家都是人类，不用这样针锋相对。婷姐走之前说了，只要在防火门这里，不进宿舍房间，就不会被幽鬼寄生，他会回来救我们的，所以你们也不用继续冒险，不如留在这里等婷姐回来。说着，江通从口袋里摸出一块黑玉递给我，这个是婷姐给我的，其中散发出来的能量磁场足够在短时间内保护我们这些人。我拿过来揉搓了一下，触感冰凉滑润，除了正面有一个手字外，背面还刻录有密密麻麻的小字，编号09527，居然是人工制作的。把黑玉还给江通后，我拍了拍他：我们现在要去找楚婷，你们可以选择继续在这躲着，还是跟着我一起。闻言，江通连连摇头。再有10几分钟就是黑夜了，要不你们在这多留一会，说不定等到下一个白天，婷姐自己就回来了。听罢我并没有多劝，毕竟我搜寻幸存者的目的并没有那么高尚，只为了让怪物少吃人，进化的速度慢一点，这些人短时间内应该不会有危险。至于凌晨4点以后，我就管不了了。然而我淡然的态度却让江通开始犹豫起来。这时许志友忽然出声：我们从最底层一路杀到这里，应该马上就能找到楚婷，而且林彻他已经杀了10几只怪物，还知道出去的办法。闻言，江通大惊失色：什么？你居然已经杀了那么多幽鬼分身，而且居然知道连婷姐都不清楚的出去方法？说到这，江通坚定地看向我：死等着别人来救，不如主动自救，我跟你一起走。然而听到江通准备跟随我一起走，8楼的其他人瞬间躁动起来。江通，如果你要走的话，把黑玉留下来吧。是啊，要走你就自己走，别害了我们。听到这话，江通忽然笑出了声。首先，婷姐第一个找到的是我晚上偷偷带她进了宿舍，才有现在叫嚷的你们。其次，这块黑玉也是婷姐看在我给她帮忙的份上，她才愿意借给我的，和你们没有任何关系，懂了吗？见8楼众人还是心有不甘的样子，
我挥了挥手，江头不用和他们废话，我们走。张岩、陈云豪，你们两个断后，愿意跟我们走的不用管，但如果谁敢挑事，直接砍死。我毫不掩饰话语中的杀意，配上我此时的模样，比电影里面的杀人狂还要恐怖。见状，八楼众人也再不敢多说什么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江通跟我离开，而张岩二人受了命令，纷纷手持刀剑挡在楼道处。见到众人没有异动，这才后退上了楼梯。我来到9楼之后，神情顿时一凛，因为我能见到的宿舍房门大部分都是完整的，这只有2种可能：学生被怪物蛊惑，自己打开房门，或者怪物将宿舍里的人吃光后打开房门。这样看来，除了8楼以外，越往上走，似乎被寄生的人也就越多。看见楼内情形，江通拉住了我。我记得婷姐说过，寄生并非是短时间内全面进行的，而是循序渐进的。因为幽鬼吃的人越多，收获的能量就越多，幽鬼本体得到某种能量反馈，就能够剥离出来更多的分身寄生人类。闻言，我心中一动，这某种能量或许就是灵性，但我并没有过多深思。在发觉到张岩和陈英豪已经跟了过来时，当即向众人挥了挥手，我们继续走。突然，天花板上的灯光熄灭，整个9楼陷入黑暗，只余下防火门前的人群，这里还有亮光，我不由得紧握剑柄。大家小心，可能1楼的总闸被关了，都不要乱，还是按照原计划进行，灯光全部举好，不要遮挡。然而我的话还没说完，远处突然传来了房门被打开的声音，紧接着一只全身青黑腐皮的怪物向我们奔跃而来。我连忙举起强光手电照射过去，霎时间怪物化作一道残影，消失在视线的死角里面。所有人都被这恐怖的一幕震住。江通咽了口唾沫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真的要继续搜吗？安慰的拍了拍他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，说不准楚婷就在哪一个房间，已经到了这一步，没办法再退缩了。说着，我抬手看了一眼时间，已经3点50分了。我立刻对众人做出了安排。陈英豪和张岩，你们两个带上3人去左边搜寻，拿刀的在前，举灯的在后。何如海和杨焕成，你们两个跟我去右边，长柄日光灯一定要带好。徐之遥，你和其余人原地休整，遇到情况随时准备用灯光支援。说完，我便打着手电向怪物逃窜的地方追了过去。这时江通的喊声叫住了我，林彻，等等，我也跟你们一起去。我点了点头，带领3人拐入了右侧走廊后，只见不远处的903宿舍中再次冲出了怪物，他嘶吼着想要扑上来，但是在灯光下又化作残影倒掠回房间。就这样反复了数次，那怪物变得暴怒异常。见状，我放慢了脚步，并没有无脑冲过去，而是在间隙中用灯光照射附近的宿舍，检查里面是否还有怪物隐藏埋伏，毕竟我可不想腹背受敌。见状，江通紧紧地跟在我身侧，这什么情况？太疯狂了吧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去吧，这太危险了。江通还想劝说，可我已经趁着怪物倒掠回去的间隙，大步紧跟了过去。我和江通来到了903宿舍门口，在泛光手电的照射下，对方再也无法维持怪物模样，而是定格成一个全身赤裸的学生。他在见到后嘶吼着扑咬上来，随后只见寒芒一闪，我直接将怪物砍成了2截。见状，江通不可思议的几步上前，我靠，原来你这么猛的吗？我甩了下剑上的血滴，江头，你举着灯跟在我后面。何如海、杨焕成，你们去检查有没有漏网之鱼，但不要离我太远。说话的同时，我又将杀怪获得的20点灵性值兑换成了2个属性点。系统，给我敏捷和力量各加1个属性点。然而系统的提示却让我皱起了眉毛，你的敏捷与力量属性均已达到上限，无法继续提升。提升个人等级后奖励突破属性上限。我思考了一会，最终将属性点加在了精神上。霎时间，我感觉大脑一片清明，整个人思维通透了不少。整理一番后，我带着江通在前方继续搜寻。目前大部分宿舍的房门都是完整的，并且里面只有3具尸体，显然这种房间是有人被寄生了。很快我们查到了最后一间宿舍，只见这里房门依旧完整，与其他大部分房门一样呈半掩状态。我正要上前顶开房门，突然一道清冷的女声在我脑海中响起，小心有埋伏。闻言，我赶紧拉着江通后退，快走。就在这时，半掩的房门从里面被巨力撞击开，整个房门轰然破碎，一个青黑色腐皮的庞大身影向我们冲撞过来。如果不是我提前后退，这怪物显然就要和我贴脸。眼见对方已经狂化，我直接挥剑将其秒杀。然而我却并未能够放松下来，因为在我的视线范围内，这屋里还拥挤着5只狼人形态的怪物。随着那第1只怪物倒地，这屋内的5只也全部向我们急掠而来，并在灯光的照耀下变回了人形，正将我和江通包围起来。见状，我暗自心惊，糟了，刚刚第1个冲出来的怪物居然是个诱饵。我立刻察觉当下处境极为不妙，只见这5只怪物，2头在左，2头在右，还有1头在正后方，并且正后方那只怪物几乎贴在江通身后。江通有危险了！这所有的念头只过去了1秒，10点精神属性带来的敏锐思维让我几乎本能反应，直接向着右方冲去。随后只见寒芒一闪，那人形怪物已经头颅落地。你斩杀幽鬼分身，你的灵性值加20，当前灵性值40。突然我感觉到后方传来了一股强烈的恐惧感，于是我直接转身携回宝剑，伴随着当的一声，8面悍剑和1只巨掌刀玉，震得我手掌发麻。紧接着，那怪物的另1只爪子也跟了上来，我勉强侧身躲过致命一击，可胸口却被挠伤了。我强忍着胸口的剧痛，在对方狂化之前挥剑横斩，终于将这只怪物斩首。随后我连忙回头望去，只见一个已经狂化的敦实青年正嘶吼着，双手掐住江通的脖子。江通满脸张红，但手里面的长柄日光灯依旧没有脱手。左侧那2只稍远一些的怪物，在最初时被赶过来的何如海2人纠缠住，可开启了狂化之后，何如海与杨焕成根本不是对手，还没撑到5秒钟，就全都失去了战斗力，不仅脑袋被一顿暴锤，
何如海的一只耳朵更是被咬下来半块。那两只怪物在没有日光灯的照射后，纷纷变化为青黑色斧蹄的狼人形态，直接向着我冲杀而来。见状，我连忙打开强光手电照射过去，那两只怪物才变回了人类的模样。我定了定心神，先提剑向掐住江通的敦士青年杀去，但胸口处的伤势让这一剑的速度明显慢了许多，只在对方的脑袋上劈开了一条大口。那敦士青年瞬间被激怒，开启狂化直冲了过来，我连忙忍痛左右连斩，直到第二剑才让他失手分离。你一斩杀幽鬼分身，当前灵性值80，可兑换。与此同时，最后两只怪物趁着没被光照的间隙，同时向着我杀了过来。然而我早就注意到了，第一时间打开手电的泛光大范围照射，二者再次变回人类。这两只怪物疯狂嘶吼着，以人类模样开启狂化状态冲了上来。或许是大量失血的缘故，我此刻略感晕眩，动作与反应都慢了不少。于是我赶紧将系统召唤了出来。系统灵性值全部给我梭哈综合格斗。随着接连的系统提示出现，我的格斗技能已经升级到了4级专家。我当即发现技能等级的提升，居然是以倍增形式消耗的。如果想要提升到5级，就需要80点灵性值，这也太夸张了。不过紧接着我就感觉花费这么多灵性值一点都不亏，因为我的脑海中瞬间涌现了大量格斗的技巧与知识。我本能感觉自己像是经历了多年的实战，仅仅是这一瞬间，我就从一个刚入门的菜鸟踏入了顶尖梯队。于是我瞬间提剑迎上，其中速度快的一人被我抬腿正蹬，像是破烂木偶般倒在了原地。紧随而至的另一个怪物想要抱住我的腰身，被我提膝打了个正着。在这之前，我只会仗着敏捷与力量的碾压优势，而现在随着综合格斗达到了4级，在我的眼中，这种人类状态的怪物满是破绽。紧接着我一剑挥下，两只怪物纷纷头颅落地，至此6只怪物全部被我斩杀，共获120灵性值。而时间也仅仅过去不到半分钟。与此同时，在防火门前休整待命的10多人听到了打斗的声音，连忙举起长柄日光灯跑回来援助。何如海和杨焕成两人此刻艰难的从地上爬起来，满脸都是肿包。好在许知友这一路上楼搜寻时找到一个医药箱，正好可以用来简单处理一下。江通捂着喉咙连连咳嗽，老子差点被掐死。突然走廊的另一端传来了张岩的怒吼，死吧！显然张岩和陈英豪那边也遭受到了埋伏。我连忙跑过去，经过张岩的描述，我才知道虽然他们那只有2头怪物，可是在没有人提醒的情况下，陈英豪一开始就被贴脸，绣春刀施展不开。如果不是张岩反应快，陈英豪恐怕当场就被秒杀。但即便如此，陈英豪的脖子上还是被咬下来一块皮肉。显然怪物虽然将主力放在我这边，但也并未落下张岩那里，这是一场有预谋的伏击。无比庆幸自己提前做了布局。相应的，如果不是那个声音的提醒，我在遭遇伏击的第一个照面，哪怕不死也会被贴脸缠住。我心有余悸，同时也在思量，刚刚出现在耳边的声音究竟是谁？难道是楚婷？不管怎样，又过了一关。我晃了晃有些发木的脑袋，分出注意力查看系统刚刚不断跳出的提示。你正处于持续流血状态，当前状态每小时内将失去10点生命值，当前生命值85。我低头看了一眼胸口，刚刚还不断向外狂飙的鲜血，此时只是缓慢外渗。流了这么多血，居然才失去15的生命值，这应该只算轻伤吧？换做普通人，恐怕已经流血过多，休克昏迷了。而更令我感到惊奇的是，系统再次跳出了一行提示：你的基础剑术等级已达到 LV1 入门。这真是意外之喜。我脱下外套，接过许知友的碘符，直接倒在胸口，胡乱拿布缠绕几下后转身就要上楼。这时江通拉住了我，还有不到10分钟就是黑夜，要不我们还是回8楼休整一下吧，等下一个白天再说。我扭头看着满脸忧心的江通，抿唇不语的许知友，还有脖子上不断渗血的陈英豪，不由得长叹了一口气。坦白说，我带着你们一起并不是无私奉献，大家都是各取所需。走到这一步，你们不需要感谢我什么，也不欠我什么，我同样也不会对你们做出任何保证。还剩下最后2层楼，路该怎么走，你们可以自行选择。说完，我继续向着楼道方向大步走去，身后的张岩第一个跟上了我。废什么话，干就完了。而江通虽然一直骂骂咧咧，却也跟得很紧。他妈的，老子现在可后悔了，早知道就留在8楼不上来，现在就算是死，也只能陪你一起了。紧接着是许知友他们和其余的幸存者，均是纷纷应和，无一人落下。见状，我嘴角勾起一抹，好，那就跟我一起杀出一条活路。简简单单的几句话，却让所有人的斗志都被点燃。然而我刚进楼道，就看见上面连滚带爬摔下来2个人。我顺着向上望去，只见缓步台处，一头怪物正在啃咬尸体，宽大的爪子还按压着一个活人，凄厉惨叫着却挣脱不得。伴随着我手里的强光手电光芒扫过，这怪物瞬间化作残影消失不见。江通在身后微微发颤，这些都是8楼上的人，他们怎么自己跑上来了？但我并没有理会他们，而是继续向着10楼奔去。进入10楼，这里满地都是尸体，有人类的，也有怪物的。众人来到走廊后，全都是满脸惊骇的看向右边，只见距离众人20多米的右侧走廊深处，众多高大的青黑斧蹄怪物正对着一面类似晶体状的透明墙突咬冲撞。这晶体墙呈淡蓝色，像是某种高科技产物。随着怪物的每一次冲撞，这淡蓝色晶体墙正剧烈晃动着，像是用不了多久，这面晶体墙就会支撑不住。这些怪物拥堵在一起，最起码得有20只。强光手电的泛光照射过去，大部分都变成了人类模样，可由于数量太多，最里侧的一些怪物无法被照射到，仍旧保持怪物模样，对着晶体墙继续冲撞。透过怪物之间的缝隙，
隐隐能够看到晶体墙后面似乎还有人，我不由得上前了一步。楚婷，话落，众多怪物纷纷回头，在强光手电的照耀下，虽然还保持着人类的模样，但正龇牙咧嘴的看着我。这时熟悉声音再次从我脑中响起，不要过来！我第一时间判断出这就是刚刚在9楼时听到的声音。张岩转头看向我，怎么说？看样子他并没有听到那个声音。我冲他咧嘴一笑，杀过去。随后我将手里的强光手电筒交给了许志友，帮我们照好。张岩左手接过后面人递过来的长柄日光灯，放手一搏吧，别顾虑太多。我打头阵，我没有拒绝张岩的帮助，深吸口气向前走去。就只剩下7分钟了，我已经退无可退。如果连这些人类状态的小卡拉米都对付不了，又何谈面对夜魔本体？一切的畏难情绪早已被强烈的求生欲取代。从1楼杀到这里，只能一路向前。我在心中默念：系统灵性值全部兑换成技能点，梭哈基础剑术。心念一动间，40灵性值兑换完成，基础剑术等级瞬间提升至 LV3精通。在这一刹那，我居然有种时光飞逝的恍惚感，大量关于剑的运用技巧涌入脑海，我似乎已经成为一名真正的剑客。霎时间，一股难以言喻的火热感涌上心头，我从快走变为急冲。这一幕似乎激怒了前方的怪物们，全都停止冲撞晶体墙，转而嘶吼着向我这里扑杀过来。我一个纵跃，膝盖如同重炮般狠狠砸在第一个怪物脸上，那人的面骨瞬间凹陷进去，倒下后又将后面的2人也撞翻了。这时左右两侧各有1人伸手向我抓来，我避开抓来的手臂，直接拿起长剑横斩，左前方1人的头颅瞬间飞起，一剑得手。我并没有急于冒进，而是俯身后退，再次避开了抓来的众多手掌，接着顺势挥舞长剑，又将一只怪物斩下。突然我瞥见右侧有人冲撞过来，只见他任由8面悍剑刺穿了肚子，死死对着我的胳膊咬了下去。与此同时，左前方又有人冲来，抓住我左手长柄日光灯的木杆，咔嚓一声折断，一段柄处的尖锐刺向我的眼睛。我连忙将手里剩余的木杆扎进对方的眼窝，紧接着双手握剑，以蛮力顶着面前的人冲入人群，连续撞到属人的同时，我双臂一挥剑，直接将2只怪物斩首。随后我瞥了一眼地上半截的自制日光灯，并没有选择去捡，而是双手握剑原地转圈，一记横扫千军。又有2人被砍下了头颅。你的灵性值加20，当前灵性值100，可兑换。仅仅一个照面，还不到10秒钟，我就已经接连斩杀5个幽鬼分身，只不过之前的伤口又开始崩血，系统接连跳出生命值减少的提示，让我只能选择速战速决。我提着一口气继续挥剑砍杀，好在张岩和陈英豪2人也提刀迎了上来，给我分担了不小的压力，我这才分出一些注意力给系统页面。你的灵性值数量已达到100，是否消耗100灵性值提升个人等级？当前个人等级 LV1。我眸光微动，原来攒满100灵性值可以提升个人等级，但在当下关头，我必须确保灵性值的使用立刻就能增加实力。于是我果断将这100灵性值全部兑换成技能点，继续梭哈基础剑术。你的基础剑术等级提升至了 Max 完美，剩余技能点0。系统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我感觉整个人仿佛升入了不同的境界。这还是基础剑术吗？我感觉自己已经可以开宗立派。就在这时，张岩手里的刀突然崩断了，而陈英豪的绣春刀也已卷刃，砍进1人的脑袋里面，没能立刻拔出来，转瞬就被扑倒在地。仅仅1-2秒的时间，这2人已经陷入了极其危险的境地。见此一幕，我提剑而上，轻松给2人解了围。此时我胸前与后背的鲜血渗出了更多，将缠绕的纱布完全浸透。虽然我的伤势更加严重，速度和力量都有所衰减，可我的战斗力居然不减反增。我双手握剑，仿佛已经日夜不坠的挥剑了100万次，每一剑都锋利的无可挑剔。与此同时，后方的许志友正站在一张凳子上为我照明，但光线逐渐暗淡了下来。许志友猛一咬牙，手指点了几个方向，你们几个人把长柄日光灯全都扔过去。剩下的人举着长柄日光灯从后面压过去，大家记得保持距离，不要给他们添乱。听到后面的说话声，正在砍杀的我也是心头微松，放弃退后的想法，再次砍掉了1人的脑袋，随即转头看向四周，就见怪物还剩下9个，此时已全部狂化，龇牙咧嘴朝我们扑杀过来。而前面的透明晶体墙这时也已大部分暴露在视野中，我清晰看到里面靠墙坐着一名扎着马尾的女子，正侧头看着这里。这应该就是楚婷了吧？在这女子身后还站着7-8个幸存者，看样子应该是原本在10楼的学生，现在被困在里面，神情都是无比焦躁。我没有太多的时间细看，紧了紧有些麻木的双手，随后猛然刺穿了1人的脖颈。这柄还算趁手的8面悍剑在我的接连劈砍下已经密不活口，手电筒也因为没电变得忽明忽暗起来。正当灯光要熄灭的刹那，一个接着长柄的日光灯画着弧线飞射过来，让剩下的这只怪物没能变成狼人形态。自制日光灯将四周再次照亮，我嘴角扬起，只觉得无形中平添了几分力气，手中的铁剑挥动起来也更加凌厉。随着接连斩杀怪物，我的灵性值正在迅速增长，数量再次达到了100。正当我以为能够顺利斩杀最后4人时，这4人突然就像是中邪一样，皆是浑身颤抖起来，死死抓住脑袋低吼，像是正在遭受莫大的痛苦。见状，我直接一剑横扫过去，第1人瞬间就被砍掉脑袋，紧接着就是第2人。可还没等我出手，第2人自己的脑袋就轰然爆开，化作一具无头的怪物尸体。我心头一跳，总感觉有些不太妙，不敢有丝毫停歇，再次一剑劈向第3人。这时一道略带焦急的声音传入了我脑海，
快住手！可是已经来不及了，我的一剑早就落下，只见那人豁然扭曲膨胀，身躯直接拔到2米多高。我这势大力沉的一剑劈下，仅仅是入肉3分，就被对方的一只利爪挡住，再也砍下不去。随后我只觉得有一股巨力将我的双手震得发麻，见状我一时间慌了心神，这怎么可能？四周光照还在，为什么会变成狼人形态？而且这外观看上去明显与青黑色腐皮的怪物不同。这时我的脑海中再次传来了声音，他被强行灌注灵性，已经成为了 C 级幽鬼，当受到伤害或致命威胁时，会立刻化为诡异形态。闻言我头皮发麻，见黑狼鬃毛炸开，当即暗叫一声不好，对方速度太快了，我只能勉强后退，硬着头皮招架。可当剑劈在他身上的那一刻，我还是向后连连倒退。黑棕狼人毫不停歇，再次扑杀过来，我一个打滚避开了致命伤，但还没来得及起身，后面就传来了惨叫。我猛然回头，只见黑棕狼人咬断了一人的脖子，再随意一挥爪，又有一人的脑袋4分5裂开来。见状，众人皆是惊恐向后退去。看黑棕狼人大口吞噬完血肉后，又再次向我扑跃过来，我只能连连躲闪。不到5秒时间，又有2人被顺手杀掉。我发现黑棕狼人每次吞噬2口血肉，就会立刻停止，然后再次扑杀向我。似乎吞噬血肉只是本能，杀掉我才是首要目的。经过我细致的观察，我已经发现这黑棕狼人似乎只会扑杀和抓咬，只是凭借着速度和蛮力而已。我思索片刻下了决定，系统兑换8个技能点，给我提升综合格斗。已兑换8个技能点，你的综合格斗等级提升至了 max 完美，剩余技能点0。随着综合格斗达到了满级，我发现自己不论是在技巧上还是心态上，都与之前发生了极大的差别。我感觉自己现在哪怕遭遇了绝境，也能保持着平稳的心态。在我提升综合格斗等级时，黑棕狼人已经再次扑杀过来。我趁着闪避的空隙，弯腰拎起了一具刚被黑狼杀掉的尸体，随后将这尸体向着黑狼甩了过去。黑狼当即兴奋地叼住尸体，嘎吱乱嚼了起来。正当他俯身准备吞噬内脏时，我已经悄悄地站在了黑狼的身后，直接一击必杀。硕大的头颅滚落在地，你斩杀幽鬼分身，你的灵性值加30，当前灵性值70，终于杀了这头黑棕狼人。我几乎快要力竭了，浑身都是伤口溢出的血水。然而还没等我松一口气，那最后剩下的第4个人突然起身朝我猛扑过来，我来不及躲避，只能横剑招架。这柄8面悍剑终于承受不住巨力，直接断裂开来。随后我被黑狼击飞了出去，我艰难地从地上爬起，抬头就见黑狼用疯狂的猩红眼眸盯着我，缓步向着我走来。见状我向后挪去，完蛋了，这黑狼明显是吸取了前车之鉴，没有再胡冲乱撞。这副谨慎状态的黑狼，即使是我的全盛时期，恐怕也是难以对付，更别说我现在大量失血。然后我晃了晃脑袋，不行，已经走到这里了，我绝对不能放弃。就在我们双方距离不足3米时，黑狼突然动了，张开血盆大口向我吞咬而来。我单手握剑直刺对方脖颈，就在那血盆大口即将咬住我时，黑狼的脑袋像是被重锤狠狠撞击，骤然向着一旁摇晃了几下，突然3声炸响，黑狼的脑袋上接连出现了血洞。下一秒，这高大的黑狼竟轰然栽倒。我扭头看去，只见那晶体墙不知何时已经消失了，出现在我眼前的是一名身形高挑的女子，她一头乌黑长发高高扎起，露出了不施粉黛的精致面容，在她的手里还拿着一把看上去口径夸张的手枪。刚刚跑散的众人见危机已经解除，全都举着自制日光灯又聚拢过来。随后那女子将我拉起来，早说了让你走，为什么不走？你从1楼开始找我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为什么你会知道我在这里？预知未来的事情我不能告诉她。正当我准备敷衍一下时，女子忽然笑了一下，你在准备骗我，对不对？闻言我心头一惊，看着眼前一身作战装束的女子，突然感觉对方有些高深莫测。见我吃惊，女子抛给了我一粒蓝色小药丸，先吃了这粒药吧，对你的伤势有好处。给你上一课，骗人时先做好表情管理。我接过蓝色小药丸时，系统立刻出现提示，检测到灵性物品，是否花费1点灵性值查看相关信息。查看个屁！我直接一口吃了下去。系统再次出现提示，你的流血状态已暂停，当前状态每分钟将恢复1点生命值，可持续15分钟，当前生命值65，当前灵性值60。这时那女子的声音又一次响起，感觉到了吗？这个药可以压制伤势，并引动体内灵性修复身体，恢复一定数量的生命值。那么现在继续回答我刚刚的问题吧。我的嘴角抽动了下，你应该是楚婷吧？时间紧急，我找你只有一个目的，仪式节点在1104宿舍，你能否做到破坏夜魔的晋升仪式？说话时我死死盯着对方的眼睛，就见楚婷的眼睛猛然瞪大。你连这都知道？你究竟觉醒了什么天赋？等等，你为什么想要破坏夜魔的晋升仪式？这不会是你的系统任务吧？楚婷的嘴巴分明未动，可她的声音却再一次在我的脑海中响起。我微微点头，果然这个世界并不止我一个人觉醒了天赋。楚婷见我点头，气得扶额。你找死吗？你还只是一个新人菜鸟而已，为什么要接受这种任务？告诉我任务惩罚是什么？要扣除多少灵性值？我虽然不知道楚婷为什么如此生气，但马上就要到凌晨4点了，我没时间和她解释。想到这，我清了清嗓子，先走再说，夜魔极有可能马上完成晋升仪式。听罢，楚婷拉着我向前走去。那还等什么？赶紧走！这时后面突然传来声音，等一下！之前和楚婷一起躲在晶体墙后的人群中，全都追了上来。婷姐，你不会是要去什么1104房间吧？
你可是说过了要带我们逃出这里的，你不是自称官方人员吗？保护我们这些学生才是你的本职工作吧？那些人开始大声喧闹起来。楚婷听得眉头一皱，我不是已经说了吗？生路就在天台，你们先上去，我马上就到。说话间，他拿起腰间的小瓶，倒出了2粒红色小药丸，而后一口吞服。见状，我的心中顿时了然，看来楚婷的身体出了不小的问题。而那几个学生还在不依不饶。你说生路在天台，可是到了天台又能怎么样？难道从上面跳下去吗？见那几人越说越急，我抬手制止了他们。你们猜的没错，从天台跳下去就有希望离开这里。此话一出，那几人纷纷对我破口大骂。你在胡说些什么？让我们跳楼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人太恶心了吧！婷姐明明说了要救我们离开这里的，为了让婷姐帮你，就不把其他人的安危放在心上。就在这时，一道道声音打断了这几人的叫嚷。我们相信灵社。放眼望去，只见刚刚被黑棕狼人冲散的江通、江岩等人全都聚拢了过来。楚婷也走上前拍了拍10楼的领头人。我也相信灵社的话，从天台跳下去就能活，你们照他的话做吧。我来这里的目的本就是为了探查幽鬼本体，对于你们我已经尽到职责，我不是你们的保姆。现在生路已经告诉你们要怎么做，你们自己选择。那几人闻言神色皆是颓然，而楚婷在服下药丸以后，状态似乎恢复了不少。他看了我一眼，随后直接向楼上走去。上楼的同时，我回望一路跟随自己走到现在的9人，最终目光落在了张岩的身上。张岩，现在立刻和他们一起走，不要在这儿浪费时间矫情。你一定要记住，你只要活着，我未必就一定会死。记住今天这个日子，记住今天发生的一切。随后我凑到了他的耳边，尤其要记得，3年后的今天，凌晨2点35分到2点45分之间，你可能会遭遇伏杀。见张岩的表情略显挣扎，我拍了拍他的肩膀。还记得我们走出宿舍前你答应过我的吗？你要无条件相信我，按照我说的话去做。此话一出，张岩重重点了下头，转身第一个向着楼上走去。许志友等人也都各自举着自制日光灯跟了上去。江通走在最后，将一块飞玉塞进了我的手里。刚刚一直没来得及还给婷姐，你帮我转交一下吧。我们出去再见，一定要活着。我点头，没再多说什么。剩下10楼的人本来不想去往天台，觉得还是跟着楚婷安全一点。可众人进入11楼后，只是看到了里面的场景，就又纷纷跑去了天台。11楼走廊里弥漫着淡淡的黑色雾气，我举着一柄自制日光灯，快步追上了前方的楚婷。只见楚婷神色凝重，她手持一个袖珍小手电，灯光所照之处都是鲜血绘制的诡异图案。仔细看去，这图案居然还在缓缓蠕动。我一眼看去，心中升起了莫名的恐惧，就像是靠近了幽鬼一样。可我张望四周，并没有什么东西靠近，左右房门全都是打开的，里面都是一片深邃的漆黑，看不到任何东西。我仅仅只是多看了几眼，就生出一种想要走进去的冲动。这时楚婷的声音令我忽然清醒，别进去，稳住心神，最好把你的精神属性加满。这层楼已经成为了幽暗交汇的核心，每一个房间都可能存在不同级别的诡异生物，都在等待夜魔晋升成功，这让他们来到现实世界的机会就更大。就算是以我的实力和装备，都差点死在里面。我微微点头，虽然心里还有很多疑问，但当下不是解惑的时候。我一路跟随楚婷来到1104房间门口，她站定回头望向我。你确定是这里吗？如果找错地方，遇到比夜魔还要恐怖的诡异生物，我们俩可能都出不来了。我果断点头确认，看了一眼时间，还剩3分钟多一点，已经容不得再多考虑，只能选择相信未来张岩的提示。闻言，楚婷转身进入1104宿舍，只能信你了，跟紧我吧。我跟着她一步踏入进了房间，刚一进到里面，我就感觉交杂错乱的声音灌入了耳中，像是在念诵经文，又像是在哭丧。我听不懂其中含义，只觉得头脑有些发胀，入眼处皆是黑蒙蒙的一片。楚婷手里的小手电仅能照出几小范围，隐约可见前方有诸多人影跪拜。再往前去，似乎有某个正在发光的宏大物体，在黑雾中十分显眼。这时楚婷向前的脚步慢了下来。这里是幽暗交汇的核心，同样也是夜魔晋升仪式的节点。前面那些跪拜的人群，全都是夜魔的分身。我们总算找对地方了。随着越往前走，我感觉行动就越是缓慢，直到楚婷不知从哪里掏出了一盏油灯，这种情况才有些缓解。这是夜魔施展的禁忌领域，幽暗的力量正在侵蚀我们，我们的行动受限，就是这个原因。长时间被幽暗侵蚀，人类将会逐渐诡异化，变成彻头彻尾的怪物。等到夜魔晋升成功，就可以直接施展大型领域，到时候整个世界都会变成诡异们的玩具。话还没说完，楚婷就晃了晃，我连忙上前扶住她。你怎么了？在看到她面容的那一刻，我的瞳孔骤然一锁，楚婷竟已是七窍流血，满脸都是痛苦的神色。随后她咬了咬牙看向我，背我过去，我的伤势还是太重，有些压制不住了。闻言，我背起楚婷，向着前方人影汇聚的急速奔去。约莫7、8个呼吸的时间，我终于看清了前方的情形。只见空地上竟有一滩巨大的血色湖泊，而在湖泊的旁边，一群人正在整齐跪拜一座祭台。那祭台约1米多高，方圆大概5米。我定睛一看，竟然是用血肉堆砌成的，一张张人脸正在其中交错蠕动，口中还发出了痛苦的呻吟声。我顿时汗毛炸裂。这些人脸我虽然不太熟悉，可绝大部分都见过，尤其是其中几张脸庞赫然是徐鹏举等人，那些曾被怪物吃掉的人，居然全都出现在了这血肉祭台上。而在那祭台之上，则是立着一个巨大的立体虚影，这立体虚影分明是猩红的血色，可散发出来的光芒却是浓郁洁白的，
将这一片区域的每处角落都完全照亮了。我沐浴在这圣洁的光辉下，甚至产生了一种想要跪拜的冲动。明明我一开始听不懂他们的意语，可随着我走近，我惊讶地发现自己居然能够领会这些话语中的含义。他们在吟唱着赞歌：伟大的主啊，您是无尽浑渊的王，您是万灵归一的主宰，您是一切存在必将奔赴的终末。跪拜的人群以及血肉祭台上扭曲的面孔共同吟唱，其中的狂热之意直冲我的脑海。我越是向前走，越是难以控制住自己的思绪。随着吟唱声再一次加剧，我的双眼充血，只感觉精神受到了极大的压迫。与此同时，越来越多的人融为血肉汇入了祭台，各种疯癫的声音汇聚在一起，让我几近崩溃。这时我的脑海里传来了楚婷的声音：林彻，快醒醒，只剩下1分钟了，快破坏祭台！闻言，我豁然清醒过来，意识到刚刚发生的事情，不由得脊背发凉。楚婷挣扎着从我背上下来，从作战腰带上取下一枚巴掌大的手榴弹，用这个破坏祭坛，取掉拉环，直接扔过去。我没有担当，拿起取掉的拉环，挥臂就扔了过去。先是轰的一声，紧接着就是更加猛烈爆炸，巨大的冲击波和燃烧气流席卷四周。虽然我早就拉着楚婷一起卧倒，但仍感觉后背一阵滚烫。当我再抬头时，发现那血肉祭台已经不复存在，到处都是飞溅的焦糊碎片，而矗立在祭台上的立体虚影也正在缓慢消失。见状，楚婷长舒了一口气，终于成功了，我们快走，晋升仪式失败，夜魔马上就要苏醒了。然而他的话还没有说完，就忽然脸色一变，赶紧查看系统页面，是否有任务完成提示。我听到楚婷的话，赶紧打开系统面板，心脏也是骤然提了起来。没有，任务还在继续。抬头望向祭台，只见不远处跪拜的人群，虽然就剩下了5人，但却并未停止祷告。系统页面的时间提示也仍在跳动。楚婷急得跳上我后背，不好，提示的力量还在，快背我过去。晋升仪式需要的灵性早已足够，剩下的只是一个形式而已。在所有分身献祭完成，就会获得真实权柄。前面2人有一个必定是夜魔本体，剩下一个只是分身，我们必须提前杀掉分身，不能让仪式继续进行下去。在楚婷说话期间，我已经向前跑去。还有温压手榴弹吗？全部炸死不就好了？闻言，楚婷连忙阻止我。不行，夜魔这个级别的幽鬼对危机极为敏锐，察觉到危险他会立刻苏醒，而且这温压手榴弹最多只是让他受伤，虽然同样能够中断仪式，但我们一定会被夜魔直接杀死。10多米的距离，只是几个跨步就已来到。这时剩下的最后2人高举双手并向下拜伏，在淡淡的圣洁光辉下，声嘶力竭地大喊着祷告文。楚婷当即拔刀交给我，不要再等了，夜魔已经察觉到我们必须要尽早做出选择，不能等到最后1秒再动手，否则等最后一具分身在仪式的力量下消融，一切就全都晚了。你的天赋应该和预知有关吧？找到夜魔的分身，砍了他。我仓促地接过刀，额头直冒冷汗。我的天赋是在梦中经历醒来后将会发生的事情，如果还是在梦里，我完全可以莽一回，任选其一。可现在梦已经醒了，如果杀到夜魔本体，对方就会立刻苏醒，到时我和楚婷都得死在这里，就是两难选择。突然我浑身一震，等等，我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只见我抬起手掌，猛然按在就近1人的肩膀上，读心开始。瞬间一道怪异的声音传入我的耳中，就快成功了！真实的权柄，神明的怀抱。我的大脑一阵胀痛，艰难的缩回手，只觉得眼睛发酸发胀，就像是3天3夜没有睡过觉，精神无比疲惫。不过这已经足够。就在刚刚，我已经分辨出究竟谁是夜魔本体，谁又是分身。与此同时，跪拜的2人已经完成第3拜，正双手抬起要将自己献祭。我扬刀力劈而下，解决掉2人。我重新背起楚婷，往外狂奔。你已成功阻止夜魔晋升任务，生死抉择已完成，任务评级，任务奖励已生成，脱离幽暗交汇之地开始发放。随着系统提示接连跳出，四方空间开始剧烈颤动，似乎随时都会坍塌。我拼尽全身所有力气，仅仅不到10秒钟就跑出了宿舍。楚婷将油灯换成了手电。去天台，晋升仪式虽然失败了，但残存的幽暗力量还会维持一段时间。这一次夜魔将会苏醒，亲自展开猎杀。我们快赶紧离开这里，只要到了外面，我们就安全了。我没有说话，直奔不远处的楼道而去，还剩下20秒时间，完全足够跑到天台。就在这时，前方的防火门突然打开，我先是一惊，紧接着当看到来人时，我眼眶一热。你回来干什么？张岩2步上前揽住我。废话，我在天台等你半天了都不见人，当然要下来看看。你拼了命救我出来，我又怎么可能真的丢下你自己逃走？你搞定了没？我背着楚婷来到防火门前，赶紧逃。随后我们来到屋顶，从天台上往下俯瞰，我才发现这栋宿舍楼已经完全被漆黑的浓雾笼罩。与此同时，天台上的20来人全都站在墙边犹豫。怎么办？我们真的要跳吗？万一被摔死怎么办？刚刚江通那几人跳下去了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还有10秒就4点了，万一再有怪物上来，我们就要完了。正当众人七嘴八舌的议论时，看见我和楚婷上来，全都眼睛一亮。林彻、婷姐，你们终于上来了，我们都在等你，就怕你们出事了。我没有理会他们，仅是匆匆扫过一眼众人，发现这些都是8楼和10楼的幸存者。许志友和江通等人都已不在，看来是已经按照他的话跳下去了。
见状，张岩嗤笑一声，这些蠢货还在这磨叽。听后我踹了他一脚，你也好不到哪里，赶紧下去。而后我一跃踏上围墙，下面漆黑一片。这时灯光骤然熄灭，黑夜降临，系统的时间提示已经消失。我知道现在已经到了4点。不仅如此，我再次感觉自己仿佛处于深水区域，全身上下活动受限，甚至连呼吸都压抑困难，恐惧感如潮水般袭来。这时楚婷虚弱的声音响起，快，夜魔已经来了。我不敢再耽搁，立刻纵身一跃，背着楚婷从楼顶向下跳去，没有急速坠落的感觉。在一阵天旋地转之后，我已经脚踏实地。这时张岩也凭空出现在我身旁，原地转了几个圈，差点摔倒，而后又是几声惊叫，10几人全都狼狈摔倒在地上。我打量了一阵四周，现在我们正处于宿舍1楼的出口大门外面，但前方依旧是黑雾笼罩，在油灯的光照下，能见度有5米左右，再往外就渐渐被黑暗吞没。至于自制的日光灯以及手机的光照功能，也只在油灯照亮的范围内有效，出了这个范围，就像是没入了深渊。我招呼了一声快跑，紧接着快速向前跑去，跟着一起跳下来的那10多个人皆是惊叫着跟上，有几个还在张我没缓过来的。我并没有原地等待，随着油灯的光照范围远离，惊恐的呼救声从后方传来，紧接着变成了惨叫。我面色陡变，心中浮上一层阴霾，看来夜魔已经从后面追上来了，而且已经跑了将近半分钟。以我们这个速度，不说跑出宿舍区了，至少也应该见到相邻的其他宿舍楼。可是当下除了脚下的沥青路面，再无他物，甚至连本该存在于路边的绿化树丛都看不到。回头望去，连宿舍楼也看不见了，一切都笼罩在黑雾之中，没有了方向感。我只能凭着感觉继续向前狂奔。张岩还能跟上，但其他跟着一起跳下来的人却渐渐体力不支，有2个人不小心摔倒，没过多久便传来凄厉的惨叫声。这时10楼幸存的一个小白脸大口喘着粗气，为什么我们还跑不出去？到底还要跑多久？不是说只要跳下来就能成功逃离吗？婷姐，快想办法救救我们吧，你不是官方人员吗？其余人也都十分惶恐无助。这时楚婷的声音缓缓响起，规则是没有问题的，现在迟迟走不出去，是因为夜魔让我们对空间的感知发生了错乱，实际上并未跑出多远，平常几秒钟就能跑出的距离，可能要跑10几分钟。闻言，其余人都沉默了，纷纷拖着身躯向前迈进。我面色凝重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迟早会被拖死的。察觉到我内心的想法，楚婷的声音在我脑海里响起，继续跑，我还能再坚持一会。夜魔晋升失败，没办法长时间维持禁忌领域，不要让他追上我们。楚婷的话语平静，手中油灯的光芒始终绽放光芒，然而我却突然感觉到肩膀与后背湿湿的。我疑惑地回头看去，骇然发现楚婷正七窍流血，血量之大浸湿了我的后背。我连忙停下脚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油灯有古怪？不行就给我拿着。楚婷摇了摇头，不用管我，继续跑。话落，油灯的光芒骤然变暗，光照范围缩减到了3米左右。我感觉奔跑的阻力变大了，莫名其妙的恐惧感自心头缓缓萦绕，呼吸不太顺畅，连我都是这样，更别说其他人了。张岩还好说，他并未受到严重的伤，也没有像我一样流血过多，但是其他人立马撑不住了。小白脸捂住自己的脖子，骤然停顿，我没办法呼吸了，我好难受。失去了油灯的光照，小白脸的身影被黑暗笼罩，随后声音戛然而止。此时油灯的亮度越来越暗，阻力越来越大，我也越来越感觉到吃力。怪异的笑声突然在后方响起，你们跑不掉。这声音初时还在很远的地方，可眨眼间就拉近了距离。张岩被吓得汗毛炸立，我操！我扭头看去，岩哥，我快撑不住了，你最好的兄弟就快被吃掉了，你就没什么想法吗？张岩撒腿狂奔，我还能有什么想法？老子只想跑再快一点。我真想给对方一拳，现在怕了有什么用？之前让你走不走？后面的诡异笑声越来越近，我头皮一阵发麻，转头向张岩看去，准备刺激他一把，看看能不能激发出他的系统。你以为这家伙吃了我们就完了吗？他会获得我们的记忆，甚至还会变成我们的样子，去吃我们的家人。我父母早就不在了，但是你家全都搬到海城了吧？要是被后面那家伙给吃掉，用不了多久，他们全都会死。你还记得许明的死状吗？还有其他人，有谁能剩下全尸？你爸、你妈、你姐，还有你的小外甥，他们全都逃不了，尤其是你的小外甥，那么小的孩子，一定是细皮嫩肉。张岩抱着脑袋大吼，你不要再说了。张岩回头怒瞪着后方黑暗中高大的阴影，他踏前一步，猛然一拳轰出，竟是将刚冒出头的庞大身影砸飞了回去。这一拳之后，张岩忽然一愣，紧接着就是面露不可思议，最后所有的情绪尽数化作狂喜。小彻子，我是主角，我果然天生不凡，以后哥叫着你，吃香的喝辣的。我不用想都知道，这家伙飘成这样，一定是觉醒天赋并绑定系统了。这时诡异的嘿嘿笑声再次出现，一只全身漆黑、散发着淡淡黑雾的狼人从黑暗中猛然窜出，将张岩扑倒在地。然而张岩就像是没事人一样，在夜魔一口咬下之前，死死扣住对方的腕部。锋利的尖爪就在张岩的眼前，却再也进不得分毫。在夜魔身体即将落地时，张岩猛然一个反身，双手擒住夜魔的胳膊，像是拎着一根绳子一样，狠狠摔砸在地面上。轰一声巨响，烟尘四起，在略显昏暗的油灯照耀下，沥青路面被摔出一条类人形的巨大凹坑。如此夸张的一幕，别说是我，就连楚婷都发出了不可思议的吸气声。这究竟是觉醒了什么样的天赋？张岩淡淡的嗤笑一声，哼，不过如此。随后他在夜魔又要起身之时，猛然抬脚将对方又重新跺了回去，然后俯身对着夜魔的脑袋一拳砸下去。只见夜魔的脑袋被砸得越陷越深，整个身体都斜插着深入地面，就连黑色雾气都飘散了不少。我全身骤然轻松，那种如同身在水中的束缚感已经消失。我心中大喜，
看来这波是稳了。这时楚婷把他腰间的刀递给了我，这把刀是特殊材质，以张岩现在展现出来的力量，说不定可以斩杀夜魔。快给他试试，以免夜长梦多。我不敢耽搁，连忙快步上前将刀递给张岩，接刀，却没想到张岩脸色苍白，并没有要停手过来接刀的意思，仍是一拳又一拳。不行，我不能停下来，否则……我心里咯噔一声，因为此时张岩的表情完全没有了刚才的自信与嚣张，神情中反倒是多了一丝急迫与焦躁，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。我当即再次大喊：快接刀，这把刀能砍死他！张岩的身躯忽然一颤，随后缓缓转身看向我，周身散发出来的淡淡光芒瞬间消散，整个人直挺挺的倒进脚下的坑洞里。我大惊失色，连忙上前查看，只见张岩的全身毛孔都在向外渗出血珠，转瞬间就已成为血人。我整个人都麻了，只能先放下楚婷，赶紧上前先把张岩从坑里面拉上来，没有多余的心思查看张岩的情况。我连忙提刀斩向狼人，但没想到我竭尽全力的一刀，却根本砍不进去多少。我又连劈4刀，却也只令夜魔的伤口加深些许，反倒把我自己的伤口崩开了，鲜血狂流，胸前缠绕的止血绷带已经完全失去了效果，生命值持续降低，还剩下60点。夜魔的四肢抽动得更加厉害，但看双臂的动作，明显是在尝试着爬起来。楚婷艰难地从腰间掏出手枪丢给我，你实力太弱，还做不到灵性灌注兵刃，力量也不如刚刚的张岩，用这把枪可能不会有太好的效果，但趁着他现在处于虚弱状态，多给他造成一些创伤。我接过手枪，感觉入手沉甸甸的，我拉开枪栓，对准夜魔的脑袋直接连续扣动扳机，砰砰砰，接连3发子弹全部打入夜魔的脑袋，一阵硝烟弥漫，夜魔的脑袋上炸开血洞，可击杀提示还是没有响起，四周的浓雾也未见消散，孤立的嘶吼声再次响起，带着强烈的愤怒，我顿感头皮发麻，直接丢弃手枪，然后重新将楚婷背起，左臂夹着张岩的身体，就这样一路向前狂奔起来。就在这时，我看见前方有些模模糊糊的人影，我不由心中一紧，放慢了脚步，惊颤的声音从前方黑暗中传来，不好，有怪物来了，逃跑还有希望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去只有相通。前方那些人顿时止住身形，纷纷循着我的声音跑了回来。当来到油灯的照亮范围之后，众人苍白的脸色这才缓和不少。林彻，真的是你，我们还以为是怪物找上来了。众人纷纷面带喜色围拢过来，我就助许之友询问，你们不是早就走了吗？怎么还在这里？许之友的神情有些惊慌，我们从天台上跳下来以后，本来已经看到外面，可是笼罩宿舍楼的黑雾范围突然扩大，又把我们困在里面了。我怀疑我们根本就是在原地打转。哈伏在后背的楚婷拍了拍我，不可能，刚刚夜魔还在晋升仪式中，根本顾及不到你们，除非有更恐怖的诡异生物在夜魔晋升成功之前就出来了。楚婷的声音中充满了急切，快跑！无论如何都要加快速度，这新出现的诡异生物一定是比夜魔更加恐怖的存在，他为夜魔加持领域，一定是想要困住我们，准备挑选合适的载体寄生。众人心惊胆战，连忙加快步伐向前疾行起来。突然一道低沉且充满了磁性的声音悠悠地传入众人的耳中，不要走，把你们的身体交给我，我要你们的身体。这声音与之前夜魔粗粝的嗓音完全不同，我不禁扭头看去，只见黑暗中一个高大的身影走出，黑亮的皮毛，锋利的尖爪，满是弹孔的头颅，这分明就是夜魔。可是这声音，楚婷回头，用满是血液的眼眶望向我。夜魔被控制了，果然是有更加恐怖的幽鬼出现了，居然能够控制夜魔，这一定是 S 级的诡异生物，这个世界真的要完了。突然有一人在惊恐中被抓住，随后只见那高大身影摇了摇头，不行！霎时间那人被举起生撕成2半，伴随着血雨洒落，高大身影直接埋入那人的胸腹之间啃噬起来，众人被吓得腿都软了。到底该怎么办？难道我们全都要死在这里吗？就在这时，光照范围忽然增大，周围的浓雾变得稀薄起来，众人只觉得周身一轻，那种强烈的束缚感消散了大半。楚婷的满唇角上扬了几分，坚持住，幽暗力量已开始消散，我们马上就能走出去了。众人顿时动力大增。可就在这时，悠悠的声音飘进众人耳中，不要走，你们是何等荣幸，能够有机会作为我的载体，全都留下来吧。如沐春风一般的声音，令我本就模糊的意识顿时一阵失神，想要停留下来，让疲惫的身躯去徜徉温暖的怀抱。楚婷狠狠地掐了我一把，快醒来，不能被他抓到，尤其是你和张岩这种自我觉醒了天赋的人，你们都是世界的眷顾者，绝对不能成为这种级别的幽鬼载体，否则必将会是一场灾难。伴随着楚婷的这句话，其余人也全都清醒过来，再次加快步伐，没有被后方的高大身影抓住。突然我感觉束缚感增强了好几倍，我回头望去，所有人都变成了慢动作，很快又有一人被拖入了黑暗之中。就在众人心惊胆战之时，许之友忽然停下了脚步，只见他满眼泪水，没人能救我们了，与其我们一个个被吃掉，还不如一起跟着怪物拼了，我们注定活不成了，但是至少要活下来一个。林彻，请你为我们活下去吧，当你的实力足够的时候，一定要杀了那个怪物，为我们报仇。许之友大声嘶吼，其余人也似乎受到了感染，在这一刻居然全都战胜了恐惧，大不了就是一死，又怕什么呢？老子18年后又是一条好汉。见状我心头巨震，不是为众人的勇气动容，而是觉得这一切太不正常了。有些人能够为了家国大义，为了至亲好友舍身忘死，
但这些还只是普通学生，刚刚还在艰难求存，在死亡线上挣扎，转眼间就因为许志友的3、2句话变得视死如归，这未免有些恐怖了。这时许志友走到了我旁边，我说过，在遇到无法应对的危险时候，我会想办法让其他人为你断后。其实我刚刚只是想蛊惑他们去送死，这样我逃走的机会就多一点点。但不知道为什么，当这些话出口的时候，我也想要留下一起死。林彻，你和张岩必须离开，连同我们的那一份也一起活下去吧。说完这句，许志友停下脚步，和其余人一样，迎着黑夜中的高大身影冲了过去。撕扯声与惨叫声此起彼伏，与之伴随的则是充满蛊惑的声音消失。然后我感觉身体又一次恢复了自由，束缚感减轻了许多。这时楚婷轻柔的细语声在耳边响起：林彻，你和张岩必须离开，不要有愧疚，不要有负担。我转头一看，发现楚婷的双眼之中还在绽放淡淡银色光芒。这本就是他们意识中存在的一丝想法，只不过现在被放大，取代了求生的欲望，成为了意识的主导。那个许志友也是一样，我在他的情绪波动中感受到，他想要蛊惑那些人去断后，那样他就可以趁机多一丝生还的机会，所以我让他也留下了。快跑，再快一点，趁着他们为你争取的这一点时间。我猛然明白这一切发生的原因，是楚婷控制了他们去赴死。楚婷紧了紧手上的油灯。我追查夜魔已经有半年了，直到最近才查到一些蛛丝马迹。夜魔晋升需要达成2个条件，其一是大量的灵性与血肉，其二是在这场仪式下分裂出足够的分身，并以这2者进行献祭。你要记住夜魔的这些特征以及晋升条件，尽可能的活下去，然后在未来的某一天杀掉他。我甩了甩昏沉的脑袋，这才提出疑问。按你的话来说，幽鬼似乎早就存在，但当下社会还是安定状态，至少表面上并未造成什么大的波动，这说明官方应该有管控的手段。那么夜魔在这里大杀四方已经好几个小时了，为什么没有人来处理？而且你在来之前就没有准备什么后手吗？楚婷沉默2秒后回答了我的问题。因为幽鬼事件越来越频繁，我们已经很难在每个地方都面面俱到。我也是因为最近有了新的发现，才探查到蛛丝马迹来到这里，但终究没有确切的证据。不过为了避免突发情况的发生，我曾给我一个队友编辑过定时短信，如果我3点半没有消息，就说明出了问题，要立刻调集武装来到这里。我脱口而出，可是现在早就过了4天，是不是所有的幽鬼都需要一个人类的身体作为载体寄生，并且根据启示的说法，人类才是幽鬼最好的寄生载体？那么会不会有一种可能，你的队友其实已经被寄生了？楚婷刚要说些什么，突然黑暗中高大的身影再次临近，卑微的蚁虫，你们要去何方？留下来吧。我已感受到与我象性符合的载体就在你们之中。我本就昏沉的脑袋越加沉重，手中提着的油灯开始摇曳闪烁，如潮水般的压迫感席卷而来。这时楚婷从我背上跳下来，终于还是轮到我了，真有些不想死啊。我之所以独自探查这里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原因。我们小队多次猎杀夜魔，可每一次都被他逃走。我曾有过怀疑是否内部出了问题，只是人类与幽鬼天然对立，就没有深入细究，仅仅只是一些疑虑。可现在回想起来，确实有些反常。我的那个队友名字叫韩城，你可以怀疑他，但在拥有足够的实力之前，不要去追究这些。相比较真相如何，活下去才更重要。此时楚婷暴露在外面的皮肤已经满是裂纹，鲜血开始渗出，但他依然提刀向前，渐渐没入黑暗之中，只余下淡淡的声音飘忽而来。我救你，只是因为你比我更有价值，希望有朝一日杀掉夜魔，杀掉一切你能见到的诡异生物，一定要活下去。我没有回头，早在楚婷从背后下来时，我就把一路拖行的张岩背起，然后头也不回地提着灯往前走。张岩虚弱的声音忽然响起：你跟以前不太一样了，放我下来吧，你带着我只是拖累，我能感觉到我已经快死了。然而我没有丝毫犹豫，继续向前走。随着灵性值彻底清空，我全身蓦然一颤，感觉自身的精气神似乎在快速流失，被源源不断抽取。背上的张岩像是一座大山，双腿如被灌铅。随后张岩轻轻的叹息声响起：我欠你的已经够多，为什么快死了还要让我欠着你？小小的一片云呀，说着微弱光芒自张岩的周身散发出来，好似油灯中的一点星火，飘摇恍惚，随时都会熄灭。这是我从未见过的张岩。如果这个世界没有怪物多好，如果还能像小时候一样无忧无虑该多好。灵彻，送我回家吧。我凭借着意志力又往前走出10几步。好，回家。突然系统的声音响起，你已脱离幽暗交汇之地，任务奖励准备发放。我猛然抬头，前方豁然开朗，在我已经模糊的视线下，熟悉的沥青道路蔓延向前，两边的绿化，相邻的几栋宿舍楼，以及更远一些的学校建筑，全都映入眼帘。我的声音有些颤抖。张岩，我们出来了，我送你回家。然而我背后无人应声，我的意识早就昏沉，大脑运转变得极为迟缓，甚至已经没有精力回头去看后面的情况如何。于是我又在原地呆站了一会，终于凭借着本能，想要尽可能远离这个地方。于是我迈步从学校侧门走出，到了一户人家的门前，我上前按响了门铃。不久屋内传来脚步声，谁啊？这么早来敲门？叔叔，是我，林彻。房门被猛然拉开，一个中年男子跨步走出，与张岩看起来有6、7分相似，此刻满脸都是震惊的表情。林彻，你这是……他话没说完，便看见了趴在我背上的张岩，他紧张的上前一步，
他连忙上前将张岩从我的背上扶下来，同时头也不回朝着屋内大吼：还他妈，快出来，小严出事了！说话之间，中年男子开始查看张岩的全身。当发现张岩虽然呼吸微弱，但心跳还在，而且身上并没有什么严重的伤口，紧张的神情这才舒缓几分。我踉跄着转身离去，嘴上还不停念叨着：到家了，我也要回家。我不断重复着这句话。下楼后怔了2秒，我好像忘记了什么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是系统奖励。我居然把这么重要的事情给忘记了。我来不及细想缘由，在这短暂的清醒时刻，急忙打开系统，发现任务奖励果然早已列出。基础奖励，你可在以下3项通神序列中任选其一。序列1：狂怒之徒，技能1级狂化，开启此状态，你的力量与敏捷属性提升50%，痛觉削弱50%。序列2：幻象师，技能1级火星，你可以初步感知目标的表层情绪波动。序列3：窃贼，技能1级偷窃，你能够在一定范围内以不接触的方式取走目标身上的一件实体物品。评分奖励，本次任务评分类，你可对以下4项奖励任选其二。选项1：特级生命恢复药剂，可在10秒内修复伤势，生命体征恢复巅峰。选项2：灵性值增加至上限。选项3：超凡技能使用权，分身，仅限使用1次。选项4：专属空间，可储存系统认证物品。以上基础奖励与评分奖励请在1小时内完成选择，超出时限视为放弃。计时开始，系统奖励早就准备发放，还给了自己1小时的选择时间，可现在最后时限却只还剩下2分半。我强忍着大脑的痛苦，敲了敲头，眼看着时间快不够了，我立马做出决定，系统选择特级生命恢复药剂和超凡技能使用权。说完，我手里面凭空多出一个试管，里面装着绿色的液体。我拔开塞子，仰头直接就是一口灌了下去，一股清凉之意自喉咙涌入，瞬间我全身上下都有一种酥麻之感，每一个细胞都像是在欢呼雀跃，整个人在这一刻开始焕发生机。顷刻间我的伤势完全恢复，只不过头脑的昏沉仍然还在，耳边的嗡鸣声持续不断。我查看了下自己的面板，生命值100，当前状态异常。这一刻，我不由回想起楚婷曾对我说过的话，如果受到幽暗侵蚀的时间过久，人类将会逐渐诡异化。自己当下状态异常，是否就是这个原因导致的？我本来还想着喝下生命恢复药剂，随着生命体征恢复巅峰就可以正常思考，但这显然行不通。时间还剩下最后的1分20秒，我闭眼沉思。3条通神序列，狂化，这个技能就很强了。虽然简单粗暴，但如果升到满级，个人战力将会飙升到一个非常夸张的境地，可谓是一力破万法。我刚想选择狂怒之徒，可转瞬间，心中又冒出另一个想法。不过这终究太过粗鄙，狂化以后的精神状态可能不太稳定。就比如夜魔分身寄生的那些人，个个面目狰狞，像是得了失心疯，说明这个能力或许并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强。反之，将夜魔控制的那位极有可能是 S 级的诡异生物，信奉的是中烟幻神，那么幻象师这条途径应该更为强大。将霍金升到满级，或许能够将他人玩弄于股掌之间。我感觉幻象师倒也不错。窃贼这条途径如果走到后期，或许会十分变态。随着通神序列越走越远，也许可以偷取非实体物品，比如窃取想法、属性点、运气、技能，甚至真的如提示一般，能够窃取世界规则。既然已经放弃狂化这一条简单粗暴的途径，不如索性走狗刀偷窃流。毕竟自己的天赋是御梦，拥有很多试错可能。我当即准备选择窃贼这一条途径，可就在这时，脑海中再次冒出一个想法：窃贼这一条途径的未来如何，终究只是我的猜测，哪怕真如我想的那般，或许也会存在诸多限制。综合来看，还是幻象师这条途径比较靠谱。我的大脑仍然疼痛，可在这一刻，居然福至心灵般，思维运转出奇的快，像是恢复如初了一样，想到了关于霍心的种种好处。不仅如此，我突然发现这幻象师途径的下方，不知何时居然又出现了一条注释：编织的幻境，空想的摇篮，虚实真假只在一念间。这简直就是要逆天啊！我怦然心动，眼看选择时限还剩最后3秒钟，而脑袋的疼痛突然又变得无以复加。我当下不再犹豫，立刻选择了幻象师这条途径。你已成功获得序列幻象师。我似有所悟般，心中闪过种种念头，这些都是对于霍星能力的使用方法，不知是自己的错觉，又或是因为刚刚提起的精神松懈了下来。我在完成系统奖励的选择以后，强烈的倦乏席卷全身，我抬手狠狠捶了几下自己的脑袋，意识再次浑浊不清，只是心里强烈的回家念头让我坚持着没有就地倒下昏睡。我摇摇晃晃的离开了这个小区，向着记忆中家的方向走去。我提着熄灭的油灯走出大门，虽然全身上下满是血污，可执掌的年轻保安却只是一眼瞟过，并未过问。霍星这个能力还真好用，不过冷却时间需要15分钟，还是太久了。我知道自己现在的样子一定十分惹人注目，必须要早点回去收拾一下，不然肯定会惹来不必要的麻烦。我忍着困倦和疲惫，最终来到了一座小院前。我的心里既激动又有些彷徨，悄悄翻墙入院，趴伏在地上的一条老狗看到我，摇着尾巴跑过来，口中发出轻微的呜呜声，朝着我的裤脚轻易的舔了舔舌头。我嘴角露出发自内心的笑意，轻抚了几下狗头，在土狗甩着尾巴回到搭建的简陋狗屋里面趴下，这才悄悄来到正门前，轻轻拧动了一下门把手，果然已经锁了。我轻叹一声，要是落在宿舍了，我只好按照原定计划，等霍星15分钟的冷却时间到了，这才纵身攀爬到2楼，抓着防盗窗，轻轻敲了敲窗户。时间不长，里面的窗帘被拉开一角，露出一个穿着睡衣的年轻女子。她正要开口大叫，
我第一时间发动火星技能，让对方忽视自己全身的血迹。林采薇别叫，是我，帮我开下门。年轻女子愣了一下，接着连连点头，转身跑出房门，留给我一个背影。我松了口气，从2楼跳了下来。我不想吵醒父母，毕竟我的技能只能对单体起到作用，于是就只好叫醒姐姐。年轻女子打开房门，你不是应该在学校吗？怎么一大早就回来，还敲我窗户？我摆了摆手，不想在这件事上多做纠缠，回头再说吧，我有点累了，先去洗个澡。这时1楼的吊灯忽然被人打开，一对中年夫妇从卧室走出，满脸惊慌跑到我身边，想要查看哪里受伤了。儿子，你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快给妈看看，哪里的伤着了？中年妇女眼泪哗哗直流，而那中年男子则是跑去找了医药箱过来，并同时拿出手机准备拨打急救电话。我急中生智，匆忙找了一个蹩脚的理由。妈，你们不用担心，这些不是血，我这是昨晚去了 cosplay， 因为太晚回不去宿舍，所以就回家来了。但是又怕吵到你们，就在外面待了一夜，早上实在是熬不住了，就让姐给我开了门。这时一个少年从楼上跑了下来，哥，你是不是被谁欺负？说出来，我帮你揍他。我立刻站起来，脱掉外衣，并拉着掉身上还缠着的绷带，展示自己身上并无伤口。见状，父母这才长长松了一口气，见家里人居然全都没有怀疑，我也是放下了心。果然最信任自己的永远是家里人。看着家里人为了我忙碌起来，心里涌起一阵强烈感动。饭桌上早已准备好一大桌丰盛的菜肴，有锅包肉、炖排骨、蒸螃蟹，还有好多冰糖葫芦，这些全都是我爱吃的。一家人全都围坐在桌子旁，满脸笑容的看着我。父亲手里还拿着一个变形金刚，咧嘴朝自己摇晃着，做出搞怪的表情。弟弟乖巧都坐在一旁，眼神天真无邪。姐姐打手里捧着一本童话故事，已经开始字正腔圆娓娓道来。母亲脸上露出慈祥的笑容。我身躯颤抖，坐下拿起筷子，开始大快朵颐，只觉得这顿饭菜是如此的香甜美味。在这温馨的氛围中，我感觉脑袋似乎没那么疼了，像是被家人的关爱给治愈了。我心中下定决心，这里是我心灵的港湾，也是我疲惫时最渴望的归宿。我要永远守护这个地方。吃完饭，我越发感觉疲倦，和父母姐弟4人打了声招呼，就回到房间睡觉了。临睡前，我还将手机充上了电，准备在梦里面与未来张岩重新建立联系。在要求现实中张岩先逃走时，我已经郑重其事提醒过对方，3年后的今天凌晨将会遭遇伏杀。这次张岩只是失血过多，他也杀了不少夜魔分身，身体素质远超常人，想来应该没那么容易死。只要张岩把我的话记在心里，等我再次进入梦境，极有可能再次联系到未来张岩。在我的心里面上有许多问题，心中最大的疑虑就是永远不要相信任何人这句话。是否还有什么深意？如果真的不能相信任何人，那么当初自己刚醒来时，若不是相信未来张岩发来的短信，恐怕很难存活下来。如果之后不是信任楚平，自己也不可能逃。在这诸多纷杂的念头中，我不知不觉睡了过去。当我再醒来时，脑袋已经不疼了，精神饱满，十分舒畅。我从床边拿起手机，发现才7点钟，自己仅仅只睡了1个多小时，却感觉像是睡了1天1夜。我立刻打开聊天软件，试图寻找未来张岩的头像，然而却并未找到。通讯录里面的张岩只有1个。恰在这时，一条语音电话发送过来，这是现实中张岩的电话。我精神一振，立刻点击接通。电话里传来张岩急促的声音：林彻，你在哪？只听他声线洪亮，似乎已无大碍。我心中顿时松了一口气。我在家里面刚睡了一觉，你现在怎么样了？张岩的声音略显着急。我现在很好，关键是你怎么样了？你怎么会在家里？你家什么时候搬到海城了？我愣了一下，你胡说什么？我家一直就在海城啊，我们不是发小吗？如果我家不在海城，我们从小又是怎么认识的？张岩的语气更加焦急。那是因为我家搬到海城了，你怎么可能会有钱在海城买房子？就算把你父母遗留给你的店铺门面给卖了，都够呛在海城买一套像样的房。快告诉我，你到底在哪？我心中没来由烦躁起来。我就在家里，什么叫遗留？张岩，你好好说话行不？我父母身体好着呢，我刚刚还和他们一起吃了饭，还有我姐跟我弟，我们一家人从小就生活在海城。电话里面的张岩猛然惊叫一声，我操，你父母早在10多年前就出车祸走了，还有你哪里来的姐姐弟弟？你他妈不是独生子吗？仿佛晴天霹雳般，我大脑一阵轰鸣，脑海中的一幕幕虚假画面，像是在此刻正被一股蛮力撕扯成碎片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我呆若木鸡，手机滑落掉在地上，发出砰的一声。电话挂断后，我的脑袋变得无比剧痛。我踉跄跑出卧室向外看去，只见大厅的光线略显昏暗，父亲4人依旧围坐在餐桌旁，此刻正扭过头来，露出了僵硬的笑容。小璇，过来吃饭吧。再次望向那餐桌上的菜肴，分明就是一盘盘生肉。我刚刚到底吃了些什么？我站在门口，血液都在这一刻冰冷凝固，胃部猛地抽搐起来，一股强烈恶心欲呕的感觉充斥心头。看来睡觉后无法发动预梦天赋，还有一个最可能的原因，那就是灵性值已经不足40点。那么之前选择系统奖励时，我为何偏偏放弃了100灵性值，反而选择了分身这个一次性超凡技能？诸多违和感在此刻发生强烈的碰撞冲突，我头皮发麻，犹如被一盆冷水当头浇下。是谁在干扰我？准确来说，应该是我的认知发生了错乱。就在这时，我猛然想到了一个能力破心。这一刻我明白了，为什么明明系统早就已经准备发放任务奖励，可我却直到最后时刻才想起要领取。我更明白了，
当时我分明已经准备好选择其他两个序列，可在最后还是选择了幻象师。这一切都是因为我被那只 S 级幽鬼寄生了。我缓缓从口袋里面摸出一块黑色玉片，这是江通让我转交给楚婷的。只不过后来因为种种事情，我没来得及还，便一直带在身上。而就在此刻，这枚黑色玉片不知何时已经密布裂纹，原来我始终没能逃脱出来。这时充满磁性的声音在脑海中响起，被你发现了吗？可是已经晚了。我的脑袋剧痛，那每一个字都像是被利斧劈倒下来。我已完成你的念想，将你的一切全都交给我吧，让我与你完美融合，彻底取代成为你。脑海中传来的这个声音令我的手脚极之冰冷。完美融合，我不明白这代表的是什么含义，但绝对比寄生更加恐怖。在这一瞬间，潮水般的恐惧席卷而来，我感觉自己仿佛到了另一个世界。怎么办？精神4项属性已满，必须要个人等级提升才能继续加点，唯有魅力属性还只是8点，可以继续提升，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系统，给我加点魅力。就在我感觉自己的意识即将消沉时，终于做出了这个决定。你使用了一个属性点，当前魅力9。随着系统提示出现，我眼前的黑暗顿时消散，意识也重新回归了身体，恢复了自由，甚至连头痛的感觉都轻松了不少。没用的，不做挣扎而已。充满磁性的温和声音再次响起，而我却没有理会，反而心中升起一丝希望。魅力值增加，居然真能起到作用。而也就在这一刻，餐桌上的4人眼神恍惚了一下，不再呆板木讷，4人的神情全都阴冷下来。快过来吃饭！我目光闪烁，这4人是什么身份？为什么会扮演我的家人？是因为受到 S 级幽鬼的能力影响吗？我的脑海中思绪纷飞，而这时餐桌旁的4人全部站起，步步紧逼而来，他们的眼球暴突，血盆大口张开，吐出的宽大舌头拉长了3倍有余，身躯膨胀，肚子变得圆滚滚，有泛着金属光泽的尖刺穿透衣服外露出来。当看到4人全部化作堪比厉鬼的恐怖怪物时，我脑海中瞬间想起一个词：杀戮规则。一如夜魔的杀戮规则是白天与黑夜，这几人的杀戮规则就是对目标发起吃饭邀请，如果目标拒绝或者不应答，那么这几人就会变成怪物杀人。我的脑海中刹那闪过这个念头，同时面对4只已经诡异化的怪物，我无法选择逃跑，我必须要获取灵性值提升魅力属性，只能拼了。此时化作父亲的怪物已经跳了过来，身子还未到，宽厚的大舌头就已经向着我击射过来。我下意识侧身避开，猛然一把攥紧舌头中部，父亲发出痛苦的嘶吼声，拼命往回抽舌头，手中传来的力道让我愣了一下。这么弱的吗？我使劲往面前一拉，父亲的怪物身躯便不由自主被拉了过来。我抬手就是2拳猛砸过去，顿时皮开肉绽。下一刻，我的手掌处传来剧痛，我低头看去，这才发现对方舌头上居然有腐蚀性粘液。于是我连忙抽回手，接着抬腿一脚踹出，父亲如出膛炮弹倒飞出去，连带着将正后方的母亲都给撞翻，而姐姐和弟弟则在我的两侧夹击我，2条宽大的舌头由上下2路射来，我侧身避开，而后在这2条舌头即将收回的刹那，眼疾手快将这2条舌头全部抓住，不等对方缩回去，直接抬脚一勾房门，2条舌头全都被急速关闭的房门夹住，凄厉的惨叫声顿时响起。趁此机会，我再次打开房门，对着刚起身的父亲发动了技能祸心。父亲的眼神有着明显的恍惚，向着一侧连续发动吐舌攻击，明明距离极近，我也没有闪躲，可这舌头攻击却接连射偏，有一下甚至还射在了弟弟的小腹部位，而我则趁此机会对着母亲不断挥拳，而后骤然一跃而起，抬起肘部狠狠砸向了对方的太阳穴。接下来我招招狠辣，不一会就将另外3只怪物全部放倒，趁着4只怪物没有多少反抗之力，快速跑进厨房拿出来一柄菜刀，挨个剁了脑袋。然而令我惊愕的是，这4只诡异生物在被砍掉脑袋后，居然又变回了人类状态，尚未闭合的眼中甚至还残留着强烈的惊恐。见状，我的脑海中冒出一个有些惊悚的念头：难道我杀死的是4个无辜的普通人？温和的嗓音缓缓响起：没错，你杀害的是你的同类，你必将被这个世界所验证。让我们完美融合吧，你的一切都由我来接受，这是神明对你的恩典。我感觉自己的意识又要失手，只不过手掌处传来的灼痛感却令我猛然惊醒。我看着自己的双手，这是刚刚被怪物舌头上的粘液腐蚀造成的。不对，差点又被一骗了。当发现破绽之后，眼中的虚幻场景层层扭曲，那4人在我的眼里又化作了诡异形态。虽然这次战斗十分凶险，不过这也让我明白，并不是所有幽鬼都像夜魔那样恐怖。接着我打开了系统面板，只见上面写着：你已斩杀幽鬼寄生者，灵性值加52。原来系统早就发来提示，这些提示足够证明我杀的确实就是诡异生物，然而我却并没有在第一时间就察觉到。紧接着我花费10点灵性值兑换出来一个属性点，然后直接将魅力值提高到目前的等级上限。随着魅力值达到10点，系统又跳出一段令我感觉到疑惑的提示：你的超凡技能祸心得到了同源力量的增强，等级提升至 LV2。现在你可以轻易感知到目标的表层情绪波动，并通过声音、眼神、肢体动作等，同时对最多3个目标的认知造成不同程度的影响与引导。冷却15分钟。不仅如此，在这一刹那，我脑袋的剧痛以及思维僵化等负面状态全部消失了。我感觉自己又打开了一扇大门。系统的魅力属性或许并非是常人理解中的形象、气质等方面那么简单，而是针对于幽鬼的寄生。那充满磁性的声音在这一刻变得尤为暴躁。卑贱的蚁虫，这是属于我的力量，你必将受到神罚。我眉梢一动，
原来这同源的力量属于你。不过，如果我提升个人等级以后，继续增加魅力属性，又会出现什么样的结果？是否能继续从你这里汲取力量？那声音变得冷漠至极。你如果敢，我会放弃完美融合，彻底继承你的身体。当然，如果你为我找一具合适的容器，我可以离开你的身体，让你恢复自由。听见这话，我笑出了声。你真的还能做到寄生我吗？如果是这样，你又怎么会被我汲取力量？脑海中的声音沉默了一会。我可以不再影响你的意识与感官，并为你指引伪神信徒的位置。你要做的仅仅只是不再提升魅力值，然后再为我找一具合适的容器。伪神信徒就是信奉中烟幻神以外的伪神明的信徒，那些可怜的东西本就不该存在。闻言，我心神一凛，当即明白自己为何会这么巧，随便就能找到一个全是诡异生物的4口之家。不过我表面却还是不动声色。谁知道你会把我指引到什么地方？万一是我完全对付不了的存在，我岂不是要被你害死？那声音有些急切。我怎么可能会害死你？你可是我选中的完美融合。我的意思是，我还需要你帮我再找一具合适的容器。我冷冷一笑，仅仅这样可还不够，你对我来说终究是巨大的威胁。我看还是尽早提升魅力属性，榨干你的价值比较好。随着我的话音落下，脑海中的声音突然变得气急败坏。该死的蚁虫，我可是中烟幻神的眷者，你不可能驾驭我，那是在亵渎神明。我若有所思，原来提升魅力值就可以驾驭幽鬼吗？我也不说话，开始更换干净衣服，似乎胸有成竹的样子。那声音终于泄了气。好吧，我可以借予你万象的权柄，但这仅限于容貌，并且其中需要付出的代价你自己提供。另外，当你为我找到合适的容器后，我会立刻将你获心的能力提升到满级，这已经是我能做到的极限。你不能再贪得无厌，我需要的也仅仅只是你不能再提升魅力属性而已。我这才露出满意的笑容。哦，成交。是系统的声音也适时响起，来自幽暗世界的诡异生物介于你万象的能力，是否选择接受？接受。你获得了超凡技能万象，可以消耗10点灵性值，将你的相貌变化成你见过的任意同类生物，并最多维持2小时，冷却12小时。我嘴角上扬，可心里却有些发寒。就这样轻易度过了一劫，不仅杀了4只幽鬼获得灵性值，还要挟1只 S 级幽鬼，从中谋取了诸多好处。早在面对寄生于同文的夜魔分身时，我就已经认清楚一个现实，这些诡异生物都是极其狡诈的存在，一个夜魔的小分身都尚且如此，更何况是一位比夜魔本体还要恐怖的 S 级幽鬼，就这么轻易被自己拿捏了。我不知道对方打了什么主意，这其中一定有陷阱存在。我从头到尾都感觉不对劲，处处都透露着违和，但我并没有耗费心神去思考，因为我毫不怀疑，但凡自己情绪波动稍微大一点，对方就能够探查到我的想法，然后影响我做出的决定。我将所有准备应对这只幽鬼的想法全部按在心底，不再升起任何一丁点念头，只等下一次入梦。我穿戴好一身干净衣物以后，又从厨房找到一柄带鞘的水果刀插进腰间，最后翻找出一个背包，将熄灭的油灯装进去，一切准备充足，这才接通张岩从刚刚开始就一直持续不断打来的电话。刚点开接通键，里面立刻传来张岩的大喊声：林彻，你现在没事吧？你那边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我连忙安抚张岩，我现在很好，你不用担心，刚刚只是虚惊一场。张岩长吁了一口气，那就好，你现在在哪呢？说完张岩还轻咳了2声，我眉梢一挑，知道对方这是在给自己递暗号，于是我警惕地问道：你身边应该有官方人员吧？是和楚婷同一个单位的吗？张岩语气迟疑了一下，确实有，不过好像不是同一个部门的，我问问。可张岩的话还没说完，电话那头就响起一阵嘈杂声。过了几秒钟，一个陌生女人的声音响起：你好，我来自官方调查队，我的名字叫陶佳佳。林彻，你现在的状况十分危险，快告诉我们你在什么地方，我们可以去救你。我皱了皱眉，我现在很好，不用浪费人力救我。楚婷现在状况怎么样了？如果你想知道，就说出你现在的位置，我会派人接你亲自去看，这样也能对你起到保护作用。我越来越不耐烦。我在泰康路，楚婷现在怎么样了？陶佳佳的声音依旧冷硬。我现在郑重的告诉你，你现在情况十分危险。作为官方调查组人员，我有权命令你必须回答我的问题，而你作为公民也有义务配合我的问话。请你告诉我，你那边刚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我沉默稍许，在开口时，声音忽然变得极为幽邃。楚婷现在怎么样了？回答我的问题，这比你的生命更加重要。我的声音像是有种特别的魔力，随着话音落下，电话另一边的陶佳佳语气立刻发生转变。他现在还没脱离危险，正在生命舱里面修复身体，他透支太过严重。我没来由感到一阵轻松，又继续追问：夜魔在哪？陶佳佳的声音变得奇怪，他跑了。而当他说完最后一个字时，忽然惊醒过来，发出一声愤怒尖叫：你对我做了什么？直接挂断电话。楚婷没死，夜魔跑了，现在还不能和官方正面接触，先离开这里再说。我不疾不徐离开，关上小院大门。与此同时，陶佳佳气得浑身发抖，快步向着电梯方向走去，身边还跟着一行身穿西装的青年男女。张岩被几名壮汉夹在中间，跟着前面的陶佳佳等人前行，直至来到地下车库，陶佳佳才克制住怒火。真是不自量力，以为自己得到了一些奇遇，就开始目中无人，没有官方的保护，到最后死都不知道怎么死。说话间，他回头看向走在最后的青年。确认好了吗？灵车到底在哪？笔记本青年立刻回答：已经确认，确实就在泰康路。陶佳佳冷冷轻哼了一声，立刻去追捕灵彻，务必要将他带回来，安排科研部那里做好准备。等我们把张岩带过去以后，立刻通过
脑电波成像技术读取记忆，这小子也不太老实。就在这时，他的手机铃声响起，接通后里面顿时传来呼声：曹队不好啊，张岩跑了。曹佳佳疼的一声站起身。什么？你们5个壮汉还看不住一个普通大学生？安排行动队立刻进行抓捕，并通知张岩家人，要求他主动出来。如果2个小时之内还不见人，直接全网通缉，包括林彻也是一样。另一边，出了小院的我正在和寄生的诡异聊天。你说你只能探查到大致5公里范围内的诡异生物，而且还只是最低级，并且如果对方没有展露出诡异形态，你还无法100%确认，只有近距离才行。你是逼格有点掉了吧？脑海中响起嗤嗤笑声。无知的蚁虫，看来你还不知道，层次越高的存在，禁忌隐秘的程度就越深。那些被吃掉的生命已经投入神明的怀抱。脑海中的声音说到最后变得无比狂热，我微微有些失神，但紧接着又立马醒悟过来。你又用你的能力影响我了。那声音虚伪的道歉。对不起，我实在是没忍住。说着，那声音忽然发出一声惊疑。我感觉到了，有一个小家伙好像就在附近。我神情一动，隐隐间似有模糊的感应。我当即明白，这是对方给出的指引，就和之前我去往那个4口之家一样。越往前走，我心间的模糊的感应就越加强烈，直至来到一个公园里面。穿过假山后，前方的小山坡突然传来了一声惨叫，我立刻拔出水果刀，冲过层层密林钻了进去。当转过一棵粗壮的大树后，就见前方20多米处有一只体型修长的怪物，正趴在一名赤裸男子的身上疯狂啃咬。我跑进来的动静并不小，可那怪物居然像是丝毫没有察觉一样，依旧埋头吞噬着腹部内脏，直到我走到离他差不多10米远时，那怪物才猛然抬头。只见这怪物全身的皮肤溃烂，四肢与躯干比之正常人类更加修长，唯有一张脸还是正常人类模样，并且还十分漂亮。此刻布满血迹的脸庞，居然还带着几分妖异的美感。下一刻，那怪物一个闪身来到了我的面前，但我丝毫不慌，双眼瞳孔散发银芒，急速后退防备的同时，陡然抬手阻止他。且慢，我们不是敌人。这貌美怪物四肢着地，停顿在我1米之外，神情略有恍惚。怎么？我略一沉吟，你化作诡异形态的触发条件是什么？妖异的脸上略带一丝羞涩，欲求不满。我抽了抽嘴角，好的，你可以自杀了。随后只见对方表情微微一怔，紧接着立刻化作狰狞，张开嘴巴就要撕咬过来。早已蓄势待发的我，在发现对方神情转变的刹那，第一时间出刀扎进对方的喉咙，与此同时另一只手死死按住对方的脑袋，直接将其斩杀。与此同时，系统的声音响了起来，你已斩杀幽鬼，寄生者，当前灵性值55。杀完之后，我立刻去了公园厕所洗手台处清理，又将水果刀插回刀鞘，这才快步离去。这时脑海中响起沉痛的声音，可怜的孩子，虽然只是伪神的信徒，但终究也是先驱者，就这样被你杀了。我琢磨着对方所说的先驱者这3个字，心中不由得充满了厌恶，但我还想得到更多有关幽暗之地的信息，所以便转移了话题。还不知道该怎么称呼你。那声音笑了一下，我已离开故乡，却还未真正降临这个世界，不配拥有属于自己的名号。不过你可以暂时称我为幻魔。干脆不再言语，摆弄着手机，只见里面是张岩发来的一条短信。刚刚那些人不是好东西，可楚婷不是一路的，你要小心，他们虽然都是一些普通人，但都带着热武器，可能会对你不利，并且已经定位了你的手机，千万不要被抓到。就这样吧，我们的手机可能全都被监听了，暂时先不要联系。于是我点开了搜索功能，准备找一下不被定位的方法。一番搜索后，我决定扔掉手机，毕竟哪怕是关机拔掉电话卡，也一样会被追踪到。但这里存在一个问题，未来张岩是通过这一部手机联系到自己的，这其中是否存在类似绑定的效果？如果我扔掉这个手机，还能联系到未来张岩吗？这也正是我在明知道官方已经定位自己，却还是没有丢到这个手机的原因之一。可如果留着这部手机，万一睡觉时被官方找上来怎么办？就在我为此感到发愁之时，我的脑海中突然闪过了一个想法，但我还没来得及构思下一步，便被幻魔的声音打断了。我感应到了，附近似乎有不少小家伙。我心中一动，循着模糊的感应向着四周望去，最终定格刚刚那处小山坡的方向。我辨认了一下，这个后面是小商品市场，随即便快速奔去。而几乎是我刚离开不久，后方突然传来叫喊声，别跑！我猛然回头，只见远处人影绰绰，正有10多人分从3个方向踩踏着草坪快过而来。公园的几个步道入口还停着黑色轿车，我没兴趣在这浪费时间，非但没有停下，反而还加快了脚步，拥有着10点敏捷属性，我的速度犹如一阵风，迅速朝着山坡而去，眨眼间就跟身后的几人拉开了距离。这时后面传来了大吼，不要跑，再跑我们就要开枪了。我猛然回头望去，此刻我的全属性都已点满，距离很远就看到有3人都举起了枪。作为半个军事迷，我只是匆匆一瞥那细长的枪管，就认出来是麻醉枪。3人各自开枪，而我凭借蛇形走位，尽量让自己躲在树木后面。这几枪只射出30多米，就被林间树木挡住了。等那些人再想继续开枪时，我已经到了山坡的中段。与此同时，追逐的几人纷纷停下脚步，好快的速度，这是类似巡夜人的身体素质。他这是想跑到山顶？不对，他目标是山坡背面的小商品市场。立刻赶去拦截。一个拿着平板电脑的西装青年对着耳麦指挥，目标将在5分钟内抵达小商品市场，准备拦截，哪怕拦截不住，也必须给我死死咬住他。耳麦里接连响起回复，紧接着路口处的2辆轿车发动着轰鸣声，留下一地烟尘。过了一会，又有一辆越野车蛮横的停在道路中间。曹佳佳摔开车门，从副驾驶上跳下来，
怎么回事？带他跑了吗？戴着耳麦的西装青年一挺胸，报告陶队，从目标的行动轨迹来看，是准备前往小商品市场，借着繁华人流逃避追捕。即使被他突破拦截进入市场，但我们只要把所有出入口全部封锁，严密检查出入人员，再调集足够的执法人员进场排查，他一定逃不了。陶佳佳的面色这才略有缓和。华俊，还是你办事让我放心。华俊的脸色略带犹豫，只是按照这样做可能会引起一些不良影响，毕竟这个市场每天的人流量非常大，很多都是附近大学城的学生。不等华俊说完，陶佳佳挥手打断，没事，就按照你的方法去做，一切后果由我来担着。另外安排特勤人员在市场外面的这几个高位布置狙击手，他又不是普通人，皮糙肉厚，得留一口气就够了。反正最后有巡夜人和科研部的治疗手段，死不了。陶佳佳满不在乎，一栋宿舍楼死了上千人，就连楚婷都只剩下半口气，他一个普通学生而已，为什么还好端端的？你们就不觉得反常吗？明明监控里面全身是血，走路都已经慢吞吞，可他连医院都没去，不但身体完全恢复，甚至莫名其妙多了父母姐弟，这个林彻一定有问题。这是一个形象干练中年女人快步走来，端过来一个笔记本电脑。陶队，这是我们的人刚刚调取的监控视频，请你过目。陶佳佳微微点头，视频中播放的正是我进入那个4口之家后所经历的一切过程，除了卧室没能拍到，将客厅连同厨房全都拍了进去，这其中自然就包括母亲端出生肉摆放在餐桌上，而我居然像是品尝美味一样大快朵颐。其余4人围坐一旁，妇女端着一碗猩红的液体，却说那是一碗排骨汤。年轻女子捧着一本染血的课本，叽里咕噜说着在场所有人都听不懂的话。少年咯咯笑着，像是天真无邪的幼童，而我的脸上则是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流淌着感动的泪水。如此诡异惊悚的画面，当时的我并未发觉有何不同，可通过这视频播放出来，在场所有人都感觉四周空气冷了几分，有种不寒而栗之感。陶佳佳指着屏幕，怪物，这个林彻一定是怪物，一定要抓住他。闻言华俊回过神来，这个真要我们来吗？要不还是通知巡夜人。陶佳佳态度无比坚决，不行，这一次我们调查队必须做出一点成绩，让那几个老东西知道，面对诡异生物，并非只有巡夜人才能解决。这个林彻的价值远高于张野，只要能抓住他，查询到他的记忆，一定能对这次事件取得重大突破，说不定还能得到有关夜魔的情报。华俊开始对着耳麦发出指令，所有人员注意，目标危险等级提升。与此同时，小商品市场的东北角，2个健壮大汉左右张望，脸上皆是露出无奈之色。那家伙简直就不是人，速度这么快，体力还这么好。老三老四面对那家伙，就像得了失心疯一样，居然拿着麻醉枪打自己人，这实在太离谱了。是啊，哪怕让我跟亡命徒搏命，但这算个什么事？明明可以请巡夜人来处理这件事，那小娘们非要逞能瞎指挥，真不知道争个什么东西。2个保镖抱怨不停。就在这时，耳麦里响起陶佳佳森冷的话音：目标定位就在 C 栋商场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你们是对我有什么意见吗？2人身躯一震，都被吓了一跳，随意找了个方向就跑了过去。我看到他了，他去2楼了，快追！另一边，我站在服装店门口盯着2人渐远的背影，对于霍星这项技能的理解又多了几分。果然如我所料，对于不同的人，影响程度也会有所不同。这集可能就是和精神属性有关。之前迎面碰到拿着麻醉枪的3人，其中2人毫不犹豫对着自己人开枪，而另外一个人则是明显露出挣扎痛苦的表情，并未开枪。至于这2个人的精神属性，应该和我的差距更大，不但没有发现我，并且还受到了我的干扰，勾起他们心中对陶佳佳的怨念，甚至忘记了耳麦的存在，直接把潜藏在心底的怨气脱口说了出来。幻魔应该也是这样对付我的，只不过和幻魔之间的差距或许更是云泥之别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温和又充满磁性的声音在脑海中响起：我的朋友，你在想关于我的事情吗？我又有感觉了，这个地方好像有不少小家伙。心念一动，立刻有所感应。这次的指引十分清晰，不过我并没有立刻前往，而是先在这座商场里面快速扫荡起来。我知道这座商场里面有监控，自己的一切行为用不了多久就会被追查到。于是我先是收集了大量可用于伪装的物品，而后又在消防通道里面控制了1名搬运工，换了对方的衣服和帽子，将刚扫荡的伪装物品分门别类塞入各式的包裹中。当我垂着脑袋从商场的4号门来到外面时，恰好不远处有一群体格健壮的保镖从正门进去，同时还有更多人向着这座商场其他各个出入口围堵过去。我垂着脑袋，不疾不徐推着板车向外走去。这时一道嫌弃的声音响起：你长没长眼，没看到后面有人吗？一个锅盖头黄毛舔着冰激凌从后面走了上来，在他身边还跟着2个年轻少女，全都非常嫌弃的看着我，往旁边靠一靠不懂吗？呆头呆脑的。其实道路宽约6米，而这板车的宽度还不足2米，虽然行人众多，但完全足够他们行走，只要挤一挤就行了。只不过或许是我推着板车占据道路中间的原因，让黄毛感觉不爽，想要在2个女伴面前表现一番。我感受到了黄毛的情绪波动，并通过对方的行为举止猜测到对方的内心想法，但我依旧推车前行，同时在心中控制了所有保镖的思想，让他们即刻赶往我所在的地方。等到黄毛来到我的面前后，我便安安静静地躲在了一旁，接着在心中给保镖们下达了命令：注意，目标带着2名少女，就在你们身后。下一刻，几个保镖越过我直奔黄毛而去。黄毛没有任何反抗之力，当即就被3名保镖按在地上，连同那2个少女也被控制起来。周遭所有行人全都将注意力集中过来，而那些呈分散状包围而来的保镖们此刻也大步冲来。就在这喧闹之中，我推着板车从边上默默离开人群。离开附近的骚乱人群以后，
我推着板车转了个弯，而后时不时的在角落留下一个包裹。当还剩下最后2个包裹时，我来到一个岔路口，那群黑衣保镖已经从各个方向围拢了过来，足有20来人。他们有的手拿电棍，有的人伸手入怀想要掏枪，可感受着四周来往人群，还是把枪塞了回去。而围观群众则抱着看热闹的心态驻足围观起来。我默默将板车推到不碍事的路边，然后迎面冲了上去。凭借着属性的碾压和完美级综合格斗，这些人在无法动用枪械的情况下，还不到1分钟就被我全部放倒。这么短的时间里面，有一些围观的好事者甚至连拿出手机拍摄视频都还没来得及。我来到其中一人的身边，凑近耳麦说了这样的一句话：告诉陶佳佳，我已经看到他了，我马上就会过去。说完，我又抢了一把手枪和2个弹匣，在周围人群惊骇的目光下，提着2个包裹从容离去。2分钟后，我从围壁2栋商场之间的路口进入了内环的步行街。这里虽然略显嘈杂混乱，但很有市井烟火气，正好适合我做伪装。于是我随意来到一个衣店，然后换上一身潮流装扮，然后拎起装着油灯的斜挎包，走出了试衣间。当我返回到外面的美食街处时，只见街上到处都是身穿制服的执法人员，还有荷枪实弹的武装人员。见状，我在心里冷哼了一声，这个陶佳佳为了抓我，还真是大费周章。官方行为不该如此激进，毕竟我是仅存的几个从宿舍逃生的人之一，且还表现出超越普通人的能力，至少应该在尝试和我进行一番沟通。无论是利益诱惑，又或者用家国大义，怎么都不应该这样直接通过武力抓我，而且还动用枪械。想到这里，我再次打开手机，查看刚刚张岩发来的短信，目光定格在其中一句话上：刚刚那些人不是好东西，和楚婷不是一路的。